我与谢归墨成亲4载，夫妻不和。他钟情长姐，如今他死了，我为他守灵3日，昏死过去。醒来被丢入这柴房里。我长姐是当今皇后，他们敢如此对我？长姐，你怎么来泾阳王府了？泾阳王为国捐躯，长姐我心疼你，特意求了圣旨让你去陪葬。长姐我是来送你的。让我陪葬？你疯了吗？我可是你的亲妹妹。你要真是我亲妹妹，我当然舍不得了。当年那个女人，哦不，我该叫她大伯母。她生的是龙凤胎，不错，可惜呀，就剩你了。至于你那走失的大哥，他到现在还活着呢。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大哥他还活着？他是谁？哟，这么心急想知道你大哥是谁？放心，长姐很快就送他下去，与你们一家同聚。你们到底害了多少人？人太多了，有点想不起来了呢。不过无论男女老少，我都能让他悄无声息的没了，明白了吗？泾阳王呢？他对你一往情深，你也忍心？我的好妹妹，你到底怎么看出来泾阳王对我一往情深的？不过当年要不是他将我推给齐王，也不会有我今日的风光。害死泾阳王的人是你，你送给他的荷包他从不离身，不然也不会日日浸染毒药，毒发身亡了。他死的时候心底都还念着你，你却以为他心底的人是我，愚蠢到这般地步。泾阳王到底喜欢你哪一点？谢归墨他从未给过我好脸色，怎会将我绣的荷包不离身？我不信，你骗我！胡念，这一定是骗我的！送他上路，放心，很快你就下去陪他们了。若有来世，我定要血债血偿。我还活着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姑娘，你怎么坐起来了？脑袋还很疼吗？二太太也真是的，大姑娘晕倒，她急着去扶，竟然把姑娘你推撞到了柱子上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大姑娘是她亲生的。沈棠可不就是二太太亲生的？等等，这是替嫁前一天，我重生到了出嫁前。既然老天让我回来，这一世我绝不会再重蹈覆辙。大姑娘哭晕好几回了，姑娘心善，不能眼睁睁看她去守寡呀。前世就是这贱婢怂恿我下药替嫁，毁了我一生。奴婢有个主意，只需让大姑娘病几天，泾阳王府那边……闭嘴！你当泾阳王府是傻子，还是当侯府是死人？再敢多嘴一句，我撕了你的嘴！出去跪着！姑娘别气坏了身子，不必替他求情。我歇歇了，叮嘱下去，别吵醒我。是姑娘。姑娘醒醒，不好了，大姑娘吐血晕倒了。怎么会吐血晕倒？老夫人吩咐做了燕窝，大姑娘吃了没2口，突然作呕出来血后就晕死了过去。姑娘，不好了，二太太派人把豆蔻抓走了。走，去青兰院。可审问清楚了，这丫鬟嘴硬得很，不用刑怕是不会说实话。老夫人明鉴，是二姑娘嫌大姑娘命硬，怕她冲喜不成，才让奴婢下药的。你血口喷人，姑娘何时让你下药？今日方才在青衣院，奴婢不敢不从。这一巴掌是打你构陷主子，妄图挑拨侯府内宅。祖母，下毒之事孙女还没那么傻，还有替嫁之事，绝无可能。血！大姑娘吐血了。大姑娘中毒破身，怕是要昏睡3日。装的倒像。吓死我了！长姐醒了，看来这茶比药管用呢。成何体统！安身等着明日上花轿。祖母，下次我会让你连装的机会都没有。二太太，宫里来人了，叶贵妃娘娘请您即刻进宫一趟。前世也是这使者，叶贵妃差人把她叫进宫。她是谢归墨的表婴，如今冲喜上心的很。不过现在叶贵妃没理由换人了。好端端的，你哭什么？奴婢心疼姑娘，姑娘对大姑娘那样好，大姑娘却推姑娘去跳火坑。以后我不会再对她好了，还会把给她那些东西都拿回来。姑娘能少被大姑娘占点便宜，奴婢就谢天谢地了。我现在头还晕着，得再睡一会儿。姑娘放心睡吧，这回就是天塌了，奴婢也不吵醒姑娘了。姑娘，你快醒醒啊，出大事了！叶贵妃让姑娘你给泾阳王世子冲喜，怎么还让我替嫁？这么大的事儿，丫鬟哪敢凭空乱传呢？走，去松鹤堂。前世也就罢了，这一世哪里来的理由？我不同意改换堂儿冲喜。我已经答应叶贵妃了。我平远侯府嫁哪个，还轮不到她叶贵妃做主。叶贵妃要换亲的时候，皇上也知道这事儿。我自会和皇上请罪。父亲，别担心，父亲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方才午睡，女儿梦到母亲了。母亲说父亲今儿一早就去看她了。你母亲可还说什么了？母亲让女儿替父亲分忧。父亲，
这事儿您让女儿自己拿主意吧。就让他们自己商量吧。姑娘，这是大姑娘的丫鬟丹珠硬塞进来的。她塞给你就接，这也太欺负人了。收下吧，姑娘难道真要穿着嫁衣去冲击？明日你就知道了。二姑娘这是做什么？方便和晋阳王府的人说话。兄长还等着冲洗，有什么话沈二姑娘进了我晋阳王府大门再说不迟。今日不会有人上你晋阳王府的花轿，请回吧。沈二姑娘可知戏耍晋阳王府的后果？不用谢二少爷提醒，让花轿空着回去，是因为世子今晚之前就会醒过来，若醒不过来，我沈堂给他陪葬。我们奉命来迎亲，王爷降罪，我们担待不起。够不够你们回去和晋阳王交差了？咱们还是走吧，这人今天恐怕是接不回去了。走，扶我去祠堂。你不愿意替嫁可以直说，何苦拖累全家？父亲，我会跪到晋阳王世子醒为止，等到时女儿再告诉您原因。母亲的冤屈，大哥的失踪，二哥的惨死，我绝不能让事情重演。晋阳王府来人了，世子爷，世子爷他醒了。侯爷，侯爷您慢些。起来吧，晋阳王世子已经醒了。前世明明是晚上才醒的，怎么提前了这么多？你怎么知道晋阳王世子会没事？昨日母亲给女儿托梦说了不少话，就是母亲告诉女儿的。那你母亲还说了什么事？母亲说，当年大哥在花灯会上丢失，是二叔算计的。你二叔绝不会做这样的事。父亲信任二叔，那我与长姐呢？长姐不照样推我这个妹妹跳火坑？不论父亲信不信，母亲托梦告诉我，大哥还活着，人就在京都。母亲还让我转告父亲一声，你把玉佩落在他坟前了。二姑娘，老夫人让你去松鹤堂一趟。姑娘都这样了，老夫人就一点都不心疼姑娘吗？要我去的是二太太。姑娘，二太太明摆着是要拿你撒气。我知道是我的任性之举惹恼祖母，祖母找我，我不敢不来。你为什么确定晋阳王世子一定会没事？梦里，母亲告诉我，梦里的事你也信？我信的是，即便已经不在世上，也会想尽一切办法保护我的母亲。你母亲生前最疼你，你听她的也应该，但也该说一声，而不是擅作主张。让我替嫁的事也没人和我商量半句。行了，快扶二姑娘回去吧。姑娘，你可算醒了！二太太这回被骂惨了，侯爷都恼了。二姑娘醒了，老夫人心疼坏了，这是老夫人赏给姑娘养伤的。这套首饰可是老夫人最爱的那套，大姑娘想要好久了，老夫人都没给。收起来吧。对了，姑娘，听小丫鬟说，大姑娘昨泡了半个时辰的井水，起高烧了呢。这可真是巧了。这头阎王爷放了人，那头病秧子自己倒下了。府外的人都说姑娘重姐妹之情，可下人都说姑娘傻，明知嫁世子不会守寡，还聚了这么好的亲事。不管谢归墨是不是真如沈言说的那般，我真的没有勇气再走第二回。姑娘，那盏琉璃灯没了，没了？怎么会没了？那可是姑娘的宝贝。玉器铺的小伙计不知道，就当废料扔了。姑娘，你说话啊！那灯你以前碰都不让别人碰。我会少提起。一盏早就该扔了的灯，没什么好生气。让你静养，怎么还来祖母这儿请安？不碍事的，让祖母担心了。二姐姐来了，我们刚刚去看大姐姐了，人销售了一大圈，祖母要是瞧见，得心疼坏不可。哎呀，都怪我，说好了要和长姐商议，可长姐直接将嫁衣给我送去，我想着有我拒嫁也一样，便没再去找长姐。要是我不省这个事儿，长姐也不用为了不克晋阳王世子，狠心泡井水让自己真病倒。我怎么不知道大姑娘是这样受寒的？府里都传开了呀，你们都没听说吗？都怪大昭寺那支签不好，按说办喜事只会更好才是。聘大姑娘抽到那么晦气的一支签，便是有心人做的手脚。二太太现在揣着明白装糊涂呢。老夫人，不好了，晋阳王府来人了，要退掉和大姑娘的亲事。什么？是谁乱传的？也敢传到老夫人跟上来？侯爷一回府就让李管事清点聘礼，说要送回去。晋阳王府当真要退亲？你怎么不与我商量就答应了？我哪来的脸不同意？韩儿做的那些，现在谁人不知？亲事一退，我和谢归墨就不会再有瓜葛了，前世的种种应该不会再发生了。我来是取定亲玉佩，退婚了自然也要还回去。玉佩在韩儿那儿，去拿来。玉佩碎了，这般不体面，还有一点大家闺秀的样子吗？也好，养出这样的女儿，我没脸再见晋阳王。得赶紧去趟外祖家，告知大哥还活着，还有永宁伯府要去骗婚的事。二姑娘，大夫说您需要静养，我有要事去江家。那二姑娘稍等，
马车这就备好。快去禀告老夫人，平远侯府的表姑娘来了。前世母亲因大哥丢失，二哥被换，与江家生了嫌隙。这些年，外祖母该有多想我。表姐，你竟真的来了！祖母听说你来，眼泪都涌出来了。外祖母身子可还好？硬朗着呢。对了，表姐，永宁伯夫人正给大姐姐提亲呢。表姐，你看沈姐姐的眼神，莫不是动了春心？你这丫头胡说什么？永宁伯夫人依旧盯上了表姐。前世江离被骗婚，这一世我绝不允许这种事再发生。我得立刻去见外祖母。唐儿，你不是胳膊受了伤吗？怎么不在府里养伤？外祖母，孙女儿今儿是带母亲来给您和外父请安的。是外祖母对不起你父亲、你母亲。母亲让孙女儿转告您，让您护好表姐，别叫她被人算计。哎呦，这茶太烫了。永宁伯夫人这是怎么了？您方才不是还在夸三少爷一表人才，急着来提亲呢？我府里有要紧事，改日再来，告辞。唐儿，这永宁伯夫人为何心虚？其实她是想给病入膏肓的世子冲喜。什么？外祖母，前段时间母亲给我托梦了，说大哥人就在京都，让舅舅在京都寻。你大哥真的在京都？母亲还说春闱在职，两位表哥定能榜上有名，但切记春闱前去有水的地方。我今儿得先回去了，大哥的事儿您先别声张。好不容易才来一回，这一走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见了。外祖母，我以后会常来的，来多了您可不许嫌我烦。二姑娘回来了，大姑娘她不堪退亲的屈辱，领了短剑被人拦下来了。儿啊，你怎么这么傻？姑娘不去看看大姑娘吗？我去做什么？帮她扶凳子吗？那姑娘没经允许去江家，回去不会挨罚吧？不会，泾阳王府刚退亲，府里正乱，没人有闲心管我这点小事。蒋妈妈扭伤腰还没好，怎么没在屋子里休息？我才伤了几天，豆蔻那丫鬟就吃里扒外，姑娘现在只有银杏一个大丫鬟了。我看碧柳那丫鬟不错，可以提拔过来。这老混7岁到我身边，叫我试试人审验，最后差点被他坑得半死。碧柳确实不错，但提拔做大丫鬟还差了点，还是等二审过安排吧。他安排的人总是格外贴心些。那大姑娘如今退亲受不住打击，都生了寻死之心，姑娘多宽慰宽慰，她也能想开些。我何尝不想呢？这不是怕自己笨嘴假舌，不如就由蒋妈妈代替我去劝慰长姐吧。奴婢听说老夫人把那套大姑娘一早看中的首饰赏给姑娘了，要不奴婢一并带去。一套首饰如何和泾阳王府世子妃之位相提并论？你带去不得叫误会我羞辱她，想送给她不差这几天。奴婢明白，那奴婢去帮二姑娘劝完大姑娘。辛苦蒋妈妈了。姑娘受那么大委屈，那套首饰蒋妈妈竟然要姑娘送去安抚大姑娘，姑娘都不生气吗？你先别气。姑娘，事办妥了。膝盖可好些了？别累着。谢祖母挂心，已经好多了。大夫叮嘱让二姑娘静养。昨日是有什么事儿这么急着出府啊？昨儿去了江家一趟。去江家也不用这么急。梦里母亲让我带她给外祖父外母请安，我不敢拖延，就赶紧把这事儿办了。大嫂这是疼二姑娘，独独不疼环儿。要是托梦给环儿，这亲事哪能退呀？长姐从不想着母亲，母亲想托梦也摸不着门。若母亲真托梦让她嫁，不得骂母亲死了也要害她。二姑娘几时变得这般伶牙俐齿了？以前当真是小瞧她了。二姑娘可是有什么吩咐？二姐姐来给祖母请安，怎么都不带丫鬟？带丫鬟来的，只是到院门口发现金簪不见了，银四回去帮我找去了。金簪要找，但身边一个丫鬟不带。来客瞧见了，以为我们平远侯府嫡女身边丫鬟都不够侍唤。我院子里丫鬟够使了，只是大丫鬟的位置空出来一个，提拔上来的都差点感觉。这丫鬟我瞧着合眼缘，能不能求祖母赏给我？哎呀，秋桐是老夫人使唤惯的，回头二婶多给你安排几个手脚凄凉，万事妥帖的。二太太不让要，那这丫鬟她就要对了。一个丫鬟，祖母还不会舍不得。秋桐，你以后就跟着二姑娘。奴婢遵命。谁打的？是蒋妈妈。奴婢问她是不是捡了金簪，她不承认，还打我。奴婢没捡，姑娘不信，尽可搜奴婢的屋。你带人去搜一下。回老夫人，蒋妈妈屋搜出张当票，当票上当了根金簪，是二姑娘丢的那只。我待你不薄，你缺钱说一声我会不给。是有人陷害我，二姑娘你算计我。拖下去，
杖责40，发卖。是二婶看走眼了。这样吧，我院子里的刘妈妈不错，一会儿就让她去伺候。当年周妈妈犯了错，祖母把她罚去庄子上。如今过去10年，我想把周妈妈找回来。周妈妈当年犯错，怎能接回？当年长姐摔倒，她的奶娘无事，我周妈妈却被罚10年，还请祖母准许我接回周妈妈。快起来，祖母准了。谢祖母。秋桐，在我这儿，忠心的人绝不会亏待。这镯子你俩一人一只，日后要亲如姐妹。让人盯着，看院子里哪些丫鬟没事爱往青兰院和南院跑。姑娘，周妈妈接回来了。奴婢没想到这辈子还能再见到姑娘。当年要不是夫人把我送到庄子上，周妈妈一心护我，是我到现在才把你接回来，是我对不起你。这些年让你受委屈了，往后清怡院就交给你打理。祖母老了，昨夜翻来覆去想沈寒的终身大事，让祖母见气了。二妹妹还在生我气吗？你是我嫡亲的妹妹，我怎会把你推进火坑？怎么会呢？我知道长姐不会这么对我。嫁衣是丫鬟擅作主张给我送去的，对吧？都什么时候了还吵！老夫人，寿王府送来请帖，请府里几位姑娘过几日去参加春日宴。前世我因出嫁没能参加，这一世我定要去，找大哥试探，绝不能错过。京都各府都看重寿王府的春日宴，不如让绣坊给姑娘们做新裙帐，再出府挑几件首饰。准了，但出了府要谨记身份，别叫人笑话。孙女儿谨遵祖母教诲。是祖母。三妹妹，今日你与我坐一驾马车。长姐要和三妹妹坐一驾马车，四妹妹也要与他们挤一驾车吗？寿王府，大哥，你会在吗？二姐姐、大姐姐他们直接走了。他们没想和我们一起逛晚翠阁。就是他让晋阳王府花轿空着排回去的那位。这只簪子不错，我要了。珊儿姑娘，那日你扎自己的金簪是打哪儿买的？扎的疼不疼？这不是李大姑娘吗？这么诚心请教，是准备哪天也扎自己一回？作为过来人，这只孔雀簪就极好，扎起来不会太疼。姑娘，簪子被您拍拧巴了。永宁伯府上的姑娘，不至于弄坏簪子还不买吧？回去转告永宁伯夫人，借二子名头给世子冲洗的念头趁早歇了，不然我捅到御史台去。二姐姐，你跟李大姑娘说了什么？吓唬了她2句，问她要不要也扎自己试试。这套金镶玉兰花首饰包起来，还有这只金簪，这只金镯一起。好嘞，差不多了，回府吧。出府前老夫人千叮万嘱让你们姐妹和睦，你们倒好，一府姐妹逛个街还分2波。二婶，长姐在旁边，你冲我和四妹妹发什么火？出府时说好了先去晚翠阁，长姐的马车没停，直接走了。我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，我以为他们会跟上来的。长姐一声招呼不打就走了，我只当你是厌烦见到我。发钞100篇家规，寿王府春日宴前抄不完，不许出府。钱付过了，付过了1380两。谁准你买这么贵的首饰的？二婶准长姐你多买些首饰，难道不许我买吗？祖母，我不知道宫中出钱，那套首饰是我自己看中自己掏钱买的。既然宫中已经付过了，就算宫中补给你的。多谢祖母。好了，我罚了，都散了吧。你先留一下。姑娘，奴婢怎么觉得跟做梦似的？你以前哪回不把好东西让给大姑娘？沈棠，站住！让祖母罚我，你就高兴了？事情是谁挑的？你做初一，就别怪我做15。我们是亲姐妹，非得闹到这地步吗？别拐弯抹角了。你去求祖母，免了我抄家规。行，我去求祖母。二姑娘，你真的要帮大姑娘求情吗？是啊，我怎么会坐视不理呢？你还真是我的好妹妹。我要的是不抄家规，不是改抄佛经。长姐不愿抄家规，一定要我去求祖母。祖母没让你抄了，长姐还不满意。今日去寿王府，一府姐妹一荣俱荣。若再传出不和的流言，都给我去佛堂跪着。祖母，二妹妹虽然明面上和我置气，其实最关心我。她让蒋妈妈来宽慰我，说要把您赏她的那套首饰送给我呢。是蒋妈妈告诉长姐的。蒋妈妈说的时候，二婶也在。这奴才，她竟挑拨你我姐妹情分。长姐莫不是信了她的鬼话，恼我迟迟没送首饰？没有，祖母赏你的，我怎敢要？老夫人，马车被拖了。我没看花眼吧？竟有姑娘敢瞪你，这沈家二姑娘真有意思。沈大姑娘清瘦了这么多，
莫不是思慕成疾？淳安郡主何必明知故问？听说沈二姑娘给自己长姐下药，害她上不了泾阳王府的花轿，倒是一点。二妹妹是怕我守寡，我不怪她。长姐不怪我就好，只是这脸皮厚度，我甘拜下风。大哥，你会在吗？跑这么远，叫我好找。没人叫你找我。今日泾阳王世子也来了，你去向他赔礼，就说当日是我自己下药，与你无关。祖母说我和他的亲事不能就这么断了，你自己下药栽赃我还不够，还要我去给他赔礼。你说这是祖母的意思？正是祖母的意思。祖母不会做这等无耻之事。你再多说半个字，我这就去告诉父亲，看他怎么发落你。谁在那里？我说我不是故意偷听的，你信吗？宣义侯世子，我知道世子与泾阳王世子交好，但能否别告知他？我不会对泾阳王世子说半个字。不过你长姐算计你，又知道泾阳王世子不会死，你为什么不嫁给他？能不能好奇心不要这么强？我不想背负抢嫡姐亲事的骂名，而且泾阳王世子那张脸太招摇。我真没想到沈二姑娘不肯嫁给你，竟是嫌弃你这张脸太招摇了。这么拙劣的借口你也信？有吗？我觉得很朴实无华啊！走走走，入席了。今日春光正好，有意展示才艺的，写好名帖投入签筒，管事抽签定序。周妈妈说大哥像父亲，可这没一个像，难道大哥已定亲了？第一位，平远侯府沈大姑娘舞剑。我写的分明是抚琴，一定是淳安郡主搞的鬼。我扫大家的兴了，我扭到了脚，没法舞剑了。不过我二妹妹剑舞不在我之下，不如就让她带我舞剑吧。一天不知道要被恶心多少回，还真没见过这么无理横的。也好。本王妃从未见姑娘将剑舞得如此好，是王妃谬赞了。和长姐比，我还差得远，比沈二姑娘舞的还要好。可惜今日无缘得见。前世这剑舞是谢桂叶亲手所教，不会要被她瞧出端倪啊！才艺之首，平远侯府沈二闺娘东珠一颗。糟了，这下要被踏破门反了。祖母，这是寿王府彩头，献给祖母，祖母留着赏人便是。堂儿不敢鞠躬。孩儿脚伤如何？明日去大昭寺可是要紧事，只是轻扭，不碍事。但母亲生前就不惜我，母亲地下有知更要怪我。唉，你母亲哪有不疼你的道理？王妈妈，把我那只碧玉镯拿来，堂儿今日为你母亲争了光，这只镯子赏你。好了，都散了吧。哟，平远侯府的几位姑娘，沈老夫人今儿没来。回昌平侯夫人，祖母身体欠安，今儿只有我们姐妹几个来上香。昌平侯府是叶贵妃的娘家，因叶贵妃，昌平侯府也水涨船高。至于这位世子，在京中的名声早就烂透了。我有点事，晚点回去。大姐姐去做什么？管她呢，我们去逛市集吧。大姐姐忙完了会来找我们的。她这时候能有什么事？不对劲。见过昌平侯世子。沈大姑娘果然不甘心，就这么被泾阳王府退婚。昌平侯世子为何要帮我？本世子从不无缘无故帮人，条件嘛，很简单。二妹妹呢？她嫌吵，往那边凉亭去了。这里有点冷，姑娘，奴婢去拿披风来。马车离得不远，怎么去这么久？怎么是他？该死，被算计了。昌平侯世子要对我有意思，可以上门提亲，这算什么？沈二姑娘，本世子想要你，可从没想过要娶你。就你这力气，还想伤我？你那好长姐为了泾阳王世子妃的位置，把你卖给我了。没事了。看到我这么惊讶，你没死？谁告诉你我死了？昨天在寿王府，你不还把世家子弟打量了个遍，在找我？眼前这人，我只在半年前花灯会上见过一次，还说要娶我，我居然还真信了。我没找你，还有你到底是谁？什么意思？不给看就算了，你松开我！不是不给你看，只是怕吓到你。哼，我还没这么胆小。确实，满京都也找不出来第二个有胆量让泾阳王府花轿空着抬回去的人。泾阳王世子那么好看，权势还滔天，你为什么不愿嫁？我呢，最讨厌长得太好看的男人，还有一个是骗子。更何况我还在等你娶我呢。还有，你还要继续抓着我的手吗？多谢你方才救我。姑娘，我这是怎么了？是发生什么事了吗？姑娘，没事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是男子的玉佩，若被昌平侯府捡到，
定会查到那人人头上。头怎么这么晕？能走吗？别耽搁了。能的，姑娘，咱们快回吧。你跑哪儿去了？让我们好找。装什么？真想给他一巴掌。还有今日之仇，我记下。大昭寺风景不错，四下转了转。你们这么快就逛完了？是啊，大姐姐要回府吃午饭。刚送礼部尚书夫人离开，她对你在春日宴上的表现赞不绝口，今日特意来提亲的，真是怕什么来什么。祖母，您可不能随便把我嫁出去。这么早就回来了，祖母不会随便就把你许出去的。祖母，母亲托梦时叮嘱过，我不能这么早嫁人。现在许人都有些晚了，可以拖个1年半载再出阁，但亲事得尽早定下。长幼有序，得长姐出嫁了，才轮到我嫁。此事以后再说吧。祖母这里说不通，还有父亲。姑娘，礼部尚书府方大少爷在街上惊马，连人带马掉河里去了。那可太好了。姑娘这是被吓傻了，怎么还笑呢？姑娘一会儿用完午膳，可要休息一会儿。姑娘，府里都在传您克夫的事儿，二太太下了封口令，还打了2个碎嘴的丫鬟。哟，这是怕我牵连他家大姑娘。什么？昌平侯世子在大昭寺被人打了？谁这么大胆子，敢动叶贵妃的娘家侄儿？祖母安。二姐姐，你猜怎么着？昌平侯世子被人踹下山坡，晕到现在都没醒呢。昌平侯府独子出了事，怕是要把大昭寺翻过来。感情在沈堂去之前，昌平侯世子就已经出事，他这样躲过一劫，还真是福大命大。夫人，侯爷来了。唐儿也在。这时辰怎么来我这儿了？母亲，方才文国公拉着我，想替嫡次子文三少爷求娶唐儿，我想着回来和您商议。父亲，您可别害了文三少爷。这叫什么话？母亲托梦说，16岁前我不能嫁人。昨天刚提亲，方大少爷就出事，万一文三侯爷也……侯爷，不好了，文国公出事了！文国公怎么了？文国公下朝回府的路上，抬轿子的小厮不知道怎么摔了，把文国公从软轿里摔了出来。难道这是心想事成？父亲，您看，让我多陪陪你和祖母，不好吗？先散了吧，这事儿再从长计议。是，孙女告退。姑娘别气坏了身子，姑娘才不会克别人，是他们没福气娶姑娘。姑娘，你别吓唬奴婢，奴婢让人给你请大夫。快回来，我没事儿，我只是太高兴了。姑娘真的是气疯了。你想嫁人吗？奴婢才不要嫁人，奴婢要永远跟着姑娘。我也不想嫁人，姑娘不嫁人那怎么能行呢？那可是会被戳脊梁骨的。再多说一句，我现在就把你嫁出去。出去守门，别让人进了。人吓人会活吓死人，你知不知道？那我下次直接进来。这都能落下，能活到现在还真是命大。不对，这是你故意放的吧？还不算太笨，之前是有及时离京，万幸回来时你还没许给别人，我说了我会娶你。现在满大街都在说我克夫，你没听说吗？克他们的是我。那些事都是你干的。是啊，你打算怎么谢我？你不是在查昌平侯府吗？那是叶贵妃的娘家，你查的时候要小心。银杏，你怎么在屋外守着？姑娘呢？你快走，我还会来找你。姑娘怎么不让丫鬟在屋里伺候？我嫌银杏高躁，想清静会儿。老奴明儿回庄子，带2个丫鬟回来给你使唤。有劳周妈妈。姑娘，那人究竟是谁？昨日若不是他，我就被沈音卖给昌平侯世子。大姑娘她怎么能……沈音其实是二太太亲生的。那三姑娘又是谁生的？沈冉可能是二太太在哪儿抱来的，这事或许可以找她帮忙。别气坏身子，你比沈堂早生1个时辰呢。明日我找人算算你的八字就知道了。倒是心宽。二太太，王家大太太来了。表太太可有些日子没来了。是啊，这不一得空就赶紧来给您老人家请安了。好了，你们姑嫂还是去一旁说提喜话去吧。你那侄儿看上沈堂了，想娶她呢。外头都在传他克夫，大嫂就不怕？什么克夫？那是你大哥亲眼看见，有人用石子打中了抬轿子的小厮。流言不破，是不会有人求娶韩儿的。算命先生看了二姑娘八字，乃大富大贵之格。至于大姑娘的，
不急一二，就依你说的办。大姑娘让奴婢告知，3日后柔家郡主邀您去雁西湖游玩。沈腾这是故意隐瞒柔家郡主过生辰。前世我送过一支玉簪，柔家郡主倒是很喜欢，就送这个吧。祝郡主岁岁安康。多谢你们来陪我游湖过生辰，是我们沾了郡主的光，二妹妹还快把郡主喜乐无忧。沈堂姐有心了。她是怎么知道今日是柔家郡主的生辰的？也看过不少大夫太医了，怎么就一点法子没有呢？柔家郡主这病症，前世我也有，不过后面治好了，方子回头抄一份送去吧。12姑娘落水了！难得你竟有空陪我们游湖。那可不，刚回京那2天，脸冷的能冻死人。我怀疑他是被哪家姑娘始乱终骗了。别找打。说好了，12姑娘落水了！回抹琼竟然去救人，太阳是打南边出来的吧？没啊，太阳还是从东边出来的呀。你少说2句能憋死吗？在水里泡着好玩吗？真是对不住，要不是为了给我庆生，难说晋阳王世子刚才跳水是要救谁啊？刚才光顾着躲王大少爷，谢归墨也下水了，这人什么时候变这么好了？还好我会浮水，不然被他当众救上来，十有8九得嫁给他。上船的时候，李大姑娘还跟大姑娘有说有笑的。我说呢，原来是一伙的。我的好妹妹，你什么时候学会的浮水？到底瞒了我多少事？你我同进同出，我什么时候瞒过你？我有这么好骗吗？我刚学会的，你信吗？快回去，赶紧好好歇歇。怎么回事？李大姑娘不知道怎么把二妹妹推下去了，二妹妹慌乱之际把她也拽下来了。是表哥救的李大姑娘。听说晋阳王世子也跳了，咱们二姑娘本事大，愣是没给晋阳王世子机会救人。姑娘，听说永宁伯府大姑娘也受寒了。你又来了，怎么会病得这么重？你知不知道这天湖水很冷？那你还掉湖里去？还有，你怎么会浮水？前世被淳安郡主不小心推下水，后面晋阳王世子就逼着我学浮水了。我天生就会的。姑娘，柔家郡主来看你了。我回头再来看你。能不能不要来了？这要是被人看见可怎么办？我要不邀请你，你也就不用受这一通罪了。郡主言重了，养几日便好了。这是偶然得的方子，郡主不妨一试。我这病症姐姐竟这般流血，这份心意我记下了。沈堂姐姐好好养病，改日我再来看你。柔家郡主多聊一会儿吧。不了，沈堂姐姐我先走了。郡主我们送你吧。王大太太来侯府了，请二太太帮忙去永宁伯府提亲。还敢去提亲呢？二太太要是去，可要白跑。什么东西？真当永宁伯府是金窝了？听听这动静，这才第1天，二婶这脸皮怕是得跑个3、5趟才磨得薄点。姑娘都1晚上了还不见好，刘大夫的方子平日挺灵的，先看着，不急。姑娘，这都3天了，怎么越喝越重了？寻常人早该好利索了。谁煎的？还是四儿在回廊上守着煎的，奴婢盯着呢，没人敢动手脚。那问题一定出在药上，8成和那母女俩有关了。病得下不了床还逞能，药里被人加了大寒的料，能好才怪。果然是药的问题。不对，他怎么知道的？安慰跟他说的吧。我欠你2回，你要什么？等你伤寒好了，我来讨。爷，多谢你派人护着我。有什么事你尽管吩咐陈山，他办不了的自会找我。12姑娘有什么事尽可差遣。你不是晋阳王世子的人吗？12姑娘怎么知道我是晋阳王世子的人？你出府找个靠谱的大夫验验这药。前世我嫁给谢归墨半年遭遇刺杀，就是陈山救的。我以为这人是谢归墨的人向他道谢，他却说。你觉得我会派人保护你？姑娘，姑娘，赵太医来了。秋桐，你去抓药，顺带煎了送来。赵太医，我们老夫人头婚，还请您移步松鹤堂瞧瞧。二姑娘事已经办妥了，也请了赵太医来。您先前吃的药久服会损声誉，也怕损您名声，特意嘱咐赵太医只开治沈寒的方子，这些药才是治您身上寒症的药。原本只让陈山下点泻药，但这对母女竟这么歹毒，这笔账我记下了。姑娘上辈子是刨了他们的祖坟吗？要这么害姑娘？
姑娘，二老爷、二太太和大姑娘突然上吐下泻，太医都请了3、4个了，活该！谁让他们害姑娘？让祖母担心了，闷了6、7天都要发霉了。脸色还是差了些。你二婶为了王家那亲事跑了好几趟，回来就病了。难为二嫂身子刚好一些，就又为王家大少爷求娶永宁伯府大姑娘的事奔波。今儿是第4回了吧？永宁伯府还不肯松口。永宁伯府已经允婚了，李大姑娘是被二姑娘拉下水的，我们侯府该赔点东西。二姑娘不会连半点同情心都没有吧？这赔偿是二婶主动要给，还是永宁伯府要？当日是李大姑娘先撞我，二婶不帮我讨说法，反倒要侯府掏银子。放肆！侯府的桌子也是你能拍的。祖母，我闷了这些日，想着替母亲去江家尽孝。去吧，补品让二太太去备，挑最好的。是，告诉二太太，我明日去江家，让她准备补品。现在去。二太太正在气头上，就是要她气头上办。沈堂的小贱人当众让我下不来台，还敢让我准备补品带去江家，我偏给她准备最次的。丢的是平远侯府的脸，祖母总不能偏她偏到天上去。没几日就是素太妃寿辰，如今孩儿身子骨还没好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去。你带堂儿和冉儿去就行了。祖母，我一会儿就去江家。二婶，补品准备好了吗？把礼盒打开看看。停车，回府。父亲，女儿想借100两。这是父亲给你的，以后没钱了告诉父亲。跟上去看看。去珍品阁。有人武功不弱于我，被我发现了，说是奉命保护二姑娘的。奉命？奉谁的命？表姐真的来了，我们还以为你哄我们呢。我什么时候哄过你们？以后想找我，尽管去侯府。落个水就销售了这么多。外祖母我没事，母亲知道外祖母心疼我，让我多替她尽孝心。我今儿来还准备了不少补品。你娘泉下有知，肯定欣慰。表姐，能在江家陪祖父奶奶吃午饭吗？以后我都吃了午饭再回去，不能再吃了。伤寒7天消去的肉，这一顿怕是就要全长回来了。时候不早了，我该回去了。路上慢些。二姑娘，侯爷正在书房等您，吩咐您一回家就立刻过去。可这是为了什么事？侯爷没说，不过二太太刚被老夫人罚跪佛堂，侯爷这会儿脸色不太好看。知道了，这就去。受了委屈为何不说？因为大哥丢失，祖母不喜我去江家，不想因补品惹祖母厌烦，去不成江家。你母亲不在了，理应父亲尽孝心，以后想去江家就去，不必你祖母同意。暗中保护你的是什么人？说话。父亲可听说了前些天长平侯世子在大昭寺被人打下山坡的事？我问那护着你的人，怎么扯到长平侯世子身上？长平侯世子在大昭寺意图非礼女儿，救我那人半年前也曾救过我一回，觉着我太容易出事，就派了人保护我。这些事你怎么没告诉我知道？我这个做父亲的竟一无所知。父亲平日就忙，我又没出大事，就没敢说。他2次救你，又存了娶你的心思，为何不直接上门提亲？他是说过要娶我，但父亲是怎么知道的？罢了，女儿脸皮薄，不为难她了。二姑娘，老夫人让秋桐姐姐去松鹤堂一趟，你去回祖母。我头有些头晕，就不去了，明儿再去给她请安。爷，属下被发现了。被谁发现的？平远侯。怎么会被平远侯发现呢？属下奉命跟着二姑娘，没想到平远侯也派了人跟着二姑娘，两边撞上了。没问你是谁的人，怎么可能不问呢？那你怎么回答的？属下没敢说是爷，只说爷日后必定上门求娶二姑娘。你就这么蒙混过去了？那然后呢？二姑娘回平远侯府后，被叫去书房问话。沈二姑娘出来后，平远侯的人就让属下给您传话，让您明日上门求亲。爷才退了平远侯府大姑娘的亲事，明日就去求娶二小姐，怕不是要被赶出来？虽然话说的很不好听，但是事实啊。我明日不去提亲会怎样？主动求娶都不去，下次怕是平远侯连门都不让爷进了。陈山，陈山，姑娘，奴婢今儿去端王府给柔家郡主送药方，郡主很高兴，赏了奴婢几粒银瓜子呢。姑娘，奴婢刚从松鹤堂回来，老夫人问的是二太太准备补品的事，奴婢都如实说了。老夫人怎么说？老夫人很生气，罚二太太抄300篇家规，1篇都不能少。姑娘放心，奴婢知道做下人的最忌一仆二主，老夫人把奴婢给了姑娘，往后奴婢就只有姑娘一个主子。起来，往后你和银杏周妈妈就是我身边最信任的人，不用行这些大礼。二太太，老夫人让奴婢送笔墨纸砚来，让您在佛堂抄家规300篇，抄好才能回去。
300篇，没日没夜抄也要5、6天，罚我来佛堂还不够，还要抄家规，老夫人这是要我的命！就应该早点除掉沈堂，不过现在也为时不晚。二姑娘、大姑娘，请您去她那儿一趟。没瞧见我正忙吗？得空了自回去。这人还敢闯闺房，再被床见青玉还要不要了？你又来做什么？这回来是有事找你。找我什么事？我来问问你岳父大人的喜好。岳父大人不是指的父亲吧？你岳父大人的喜好我怎么会知道？平忍侯，你爹，我的准岳父大人。谁是你岳父大人？这称呼是能随便叫的吗？你快走，以后也不许来了。不来可不行，岳父大人让我明天上门提亲。你骗我的吧？你觉得呢？既然要上门，总不能空着手来，我得投其所好。不许你上门提亲。不让我上门提亲，你还想嫁给谁？我不想嫁人。那你为什么不肯嫁？不先看看我长什么模样？还有脸说？不就是一张脸，谁还稀得看？大白天的，把门关得这么严实做什么？你快放开我！从我决定娶你那一刻起，你就休想我放开你。开门！大白天锁门，你在屋子里鬼祟什么？你可以猜得大胆点儿，我在屋里私会，长姐找我有事。说这样的话，你不要轻忘了，我还要呢。你竟然和父亲告状，连累二婶被去佛堂抄家规。我只是去和父亲借钱买补品，这和告状有区别吗？要不是江家大哥，也不会走。长姐慎言，爵位还没到二房手里，二婶就这般欺负我，等将来受委屈，他会给我出头。行，我也不劝你了，希望你将来不要后悔。侯爷都让他上门提亲了，姑娘为何不愿意嫁呀？昌平侯府满京都找把世子踹下山的人，他上门提亲，昌平侯府也会怀疑，何必让他涉险？他也不会真的来提亲的。前些日子出府买首饰，还听二妹妹说手里有1000多两，这也几天，怎么100两还需要跟父亲借了？1000多两是逢年过节祖母和父亲赏的金花生、金瓜子折算，可没法拿直接出府买东西。我只是觉得父亲平素忙，难得休务，别为这点小事打扰父亲。昨儿气头上只想到来回清医院拿钱，耽误去江家，有好些天没见父亲了，就想顺带请个安。以后我不会去书房打扰父亲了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长姐昨天说的话，你说的对。父亲膝下无子，若找不回大哥，以后侯府由二房继承。我确实不该为这点小事开罪二婶。祖母，我不敢替二婶求情，您准我和长姐去佛堂帮二婶抄家规吧。你不用去，你长姐一个人去足够了。祖母，老夫人，素太妃寿辰，您看让谁去？侯府不止她二太太能去贺寿，你带他们去。是。今儿怎么都没去府衙？夏朝听大哥说今儿不去军营，府里有事回来了。问3弟4弟，他们也都不知道。父亲说要在府里等提亲的人，难道是真在等那人？早知道昨天不拐弯告状了。府里有什么事？已经没事了。以后若有人上门求娶堂儿，一律回绝了。你给堂儿定亲了？算是定一半了吧。定亲就定亲，哪有定一半之说的？到底是定了还是没定？许给谁家了？我也不知道。今儿下朝，皇上将我叫住，说有人托他向我说一声，今日还没法来侯府提亲，怕我这个准岳父生气。托皇上转话，这得是什么人要求娶堂儿？二妹妹知道那人是谁吧？我不知道，他戴着面具，我至今不知他长什么模样。总会知道是谁的，但愿他不会让我等太久。父亲就这么想早点把我嫁出去吗？那人能惊动皇上，却没法亲自上门，想来确有难处。你多留心些。是。姑娘昨儿还斩钉截铁说人家不会上门提亲呢，我没说错，她今日确实没来。哎呦，人家不是不来，是眼下来不了，怕侯爷生气，不惜惊动皇上，求娶姑娘的诚意十足。他究竟是什么人，能让皇上当传声筒？随我去趟佛堂，找点事做。二太太，二姑娘来了。你来做什么？炫耀自己定了妆好亲是吗？我什么时候定亲了？长姐告诉我，父亲将我许给谁了。祖母只准长姐帮二婶抄家规，我便在这儿陪着二婶和长姐看书。这是怎么了？两个都这样，这是吃坏肚子了？
上回上吐下泻是泻药的缘故，这回不会也是吧？二太太丫鬟鬼鬼祟祟地吩咐小丫鬟往二姑娘的饭菜里下药，属下将饭菜调换了。别让他们好太快。姑娘，二太太和沈燕腹泻不止，老夫人派人查了，是二太太指使的，觉得是苦肉计，把超将龟从300篇绑到了600篇。祝太妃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二嫂身子不适，由妾身带2个小辈来给太妃贺寿。快请坐。泾阳王妃来了，怎不见世子一同来？墨儿在前院，说是过会儿再来给您请安。我还想着她能带世子妃来给我贺寿，可惜了。墨儿和平远侯府大姑娘缘浅了些，明年肯定能带世子妃来给您贺寿了。也不知道哪个姑娘有福气嫁给墨儿。爷，您看上的姑娘可真够特别的，花轿上门都不嫁，落水不领情，现在见您直接绕道。躲？我看你往哪儿躲？躲不完的尴尬。文三少爷，沈二姑娘当日家父在中摔出软轿，并非意外，却连累姑娘被人议论。该赔礼的是我，连累文国公受伤才是。沈二姑娘也信自己克夫，我就是客气一下。让她来见我。姑娘有块玉佩。放回去。啊，这么好的玉佩，那是晋阳王世子的玉佩，我可不想和他有牵扯。怎么拿回来？沈二姑娘认得这是爷的玉佩，丫鬟捡起来，还让放了回去。这块玉佩是父王前几日才赠的，今天第一次戴。爷，属下有一事，沈二姑娘似乎认得属下。认得影卫，认得玉佩，会舞剑浮水，还知道永宁伯府的算计。三婶，我新得了张药方子，正好寿宴散了，我想去药铺一趟，需要耽搁4妹一会儿，要不您先回府。不可在街上耽搁太长时间。多谢三婶。二姐姐要找大夫看什么药方？治癸水痛的方子。玉，停下！二姐姐，救命啊！抓紧我！谢归墨，怎么会是他？他忍一下。好了，多谢晋阳王世子相救，我们先坐后面的马车回去了。去查马匹发狂的原因。泾阳王救个美人还真是不遗余力，沈二小姐宁愿陪葬也不嫁，王爷倒是上赶着救。老夫人，不好了！二姑娘和4姑娘的马车在街上失控了。什么？母亲，罗儿和堂儿肯定吓坏了，这好端端的怎么就惊马了呢？快去让人先请大夫进府。大姑娘、二姑娘、4姑娘在街上惊马了。果然惊马了，怎么会惊马呢？他们伤得重不重？应该不重，晋阳王世子救了他们，二姑娘脱臼了，晋阳王氏当场就给她接好了。沈堂凭什么？他沈堂为什么总是能次次化险为夷？二姑娘都是皮外伤，抹几天药便好，就是受惊了，开了压惊的方子。姑娘这后背都是大片大片的淤青，我躲着他，他却不计前嫌，当街救我。小姐，你醒了，来癸水了，扶我去更衣。姑娘，外面都在传晋阳王世子救你是为了还你不嫁之恩。怎么可能？谁传的？是世子亲口说的。你吓着我丫鬟了。习惯就好了。还有，你怎么知道他不会说这话？谁说什么？泾阳王世子救你是为了还不嫁之恩。他确实欠我这份恩，你愿意让不喜欢的姑娘占你正妻之位？我就这么确定泾阳王世子不喜欢你？泾阳王世子喜欢我，还会求我长姐，有这么缺心眼的吗？再说了，我有自知之明，我又不是银票，做不到让别人都喜欢我。对了，你来找我有事儿？给你送药。疼成这样，我让赵太医再来。我没事，就是来亏水了。你好好休息，我回头再来看你。等等，帮我查经马是怎么回事？我不信是意外。我让人查过了，马是被人喂了药。果然是二太太和沈燕，能不能再帮我个忙？别让我二叔坐上户部右侍郎的位置。户部右侍郎这个位置现在根本没空缺。爷，户部右侍郎府的老夫人昨夜突发恶疾，几位太医都说没几天了。老夫人去世，户部右侍郎就必须丁修。他一走，这个位置竟真的空出来了。唐二和罗二得晋阳王世子相救，平远侯府得登门道谢，
可上回退婚就够尴尬了，这次明日早朝后我便去，只是唐二那门定了一半的亲事，也因此受影响。姑娘，侯爷来了。伤得重不重？只是皮外伤。父亲查到金马的原因了吗？是被人下了药，在查清之前，你尽量别出府。父亲果然没怀疑到二房头上，不能就这么算了，我得让他们也尝尝这滋味。姑娘，昨晚大姑娘打翻了烛台，灯油把抄好的500多片家规全烧了，差把佛堂点了。银杏，你把陈山叫来。这都是属下应该做的，谢世子妃赏赐。陈山这算是暴露了他主子是世子。怎么这么闲？奴婢去问了，这今日各处都乱得很，管事妈妈都去找老夫人了。二婶在闹幺蛾子，逼老夫人放她出来呢。我不介意帮她一把。走，去松鹤堂。近来倒霉事一件接一件，我心里不安，得去大昭寺上香祈福。万一这霉运祸延父亲祖母怎么办？我不坐马车了，走着去便是。让祖母担忧了。没事就好。老夫人，二太太说想去大昭寺祈福，回来再抄家规，我去就行了。你伤没好全，好好养着，让你二婶长姐去便是。祖母，长姐打翻烛台，烧了抄好的家规，您就免了他们的责罚吧。看在堂儿求情的份上，免了。谢祖母。父亲说金马是马被下了药，他是针对整个侯府，二婶和长姐去一定要小心。祖母，您还是让我去吧。不可，就让你二婶多带些人，以防万一。是，老夫人放心。希望这份回礼他们喜欢。姑娘，大姑娘二太太在大昭寺惊马了，他们伤得重不重？福大命大没摔死，就是下山时马发狂，把人从马车甩出去，正好摔在刚浇了大粪的农田里。有味道了，这口恶气总算出。走，去祖母那儿看看。怎么还惊马了？二婶和长姐没多带些人防备吗？李管事派了不少人，还是防不胜防。看来真有人针对整个侯府。之前大昭寺的签，二婶不是深恶痛绝吗？做人不能因计放矢。今儿求的签说侯府有人泄露天机，才招来横祸。这签歹毒，别人给我下毒手，倒要死了的人背锅。您可信其有？解签的说，让泄露天机之人最亲近的人抄1000遍佛经就能化解。长姐甘愿帮我抄佛经？怎么是我抄？泄露天机的是我，你我是最亲近的人，不是你抄，难道我抄？哦，长姐是想让父亲帮我抄，不妨去问问父亲。二姑娘说的对，怕是签被人动了手脚，我一会儿就去大昭寺查清楚。二姑娘，江家二少爷和永宁伯府三少爷在温泉沟打起来了。二姑娘，这时候出府太危险。父亲说过，我想去江家随时能去，李管事只管备车。表姐怎么来了？听说二表哥打架，我能不来吗？你二表哥哪儿打得赢人家？多亏端王世子和宣义侯世子路过帮忙，不然得被抬回来。二表哥去温泉阁是为了找我大哥吧？大哥后腰处有块铜钱大小的胎记，所以二表哥才去温泉阁的。外祖母放心，肯定能找回大哥的。大表哥、二表哥可千万不要为了找大哥不顾春晚了。你这阵子又是落水又是惊马，外祖母实在担心。我没事，我得走了，外祖母。好，永宁伯府心胸狭隘，以后一定要小心。今儿就非去江家不可。息怒，我猜有人盯着侯府，刚好收到表哥被打的消息，便想过去引那人动手，可惜没人算计我。平安不好吗？还想人算计你？不揪出幕后的人，我寝食难安。母亲托梦说大哥就在京都，我去告诉江家，就怕耽误表哥春闱，才特意去叮嘱。你母亲真说你大哥在京都？外祖父、舅舅都信了，正四处找呢。您要是不信，问父亲便知。以后做事之前，先和祖母说一声，省得祖母担心。回去歇着吧。姑娘，屋里有人等你，他就不怕被人撞见吗？你就这么关心江二少爷？那是我表哥。表哥也不行。那日在街上惊马，靖阳王世子救我、抱我接骨，都没有见你生气。我去看看表哥，你倒不许了。你松开我！你为何不让我上门提亲？没上门提亲是因为我不让，所以才找的皇上。他有这么听话吗？你让皇上帮你转化和定亲了有什么区别？这是愿意嫁给我了？不知道我是谁也愿意嫁？只要你不是靖阳王世子就行。简直杀人不见血啊！为什么就靖阳王世子不行？
因为我娘不让嫁，你能不能再帮我个忙，让你的人揍永宁伯府3少一顿？永宁伯对儿子可真严厉，顶撞2句就打1顿，还吊在大门口1晚上，府里下人都不知道偷偷放下来。不是说永宁伯府3少爷是被人闯进去暴揍了一顿，吊在大门口的吗？那都是乱传的谣言，好歹是一伯府，哪能叫人闯进去把准王子打1顿？老夫人，户部右侍郎府刘老夫人病逝了。刘老夫人比我小半岁，之前也没听说身体不适，怎么突然就没了？前世刘老夫人是在我替嫁1月内病逝的，之后二老爷的平步青云就是从提拔为户部右侍郎开始的。娘，您得让侯爷帮老爷进户部，我让人送了帖子进宫，若是叶贵妃肯帮忙，这事一准能成。去把侯爷请过来。二太太，宫里来人了，叶贵妃娘娘宣您即刻进宫。娘，我先去宫里，回来再细说。二皇子已有保举人选，这事儿没戏。贵妃娘娘，臣妇今日前来是为平远侯府2姑娘的亲事。你们平远侯府2姑娘的亲事，值得你来求本宫？也不知道是哪路贵人看上了2小姐，特意请皇上帮着转化，实在没办法，才来求娘娘打听。这个忙本宫帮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多谢娘娘。既帮二老爷上位，又能把沈堂的亲事搅黄，沈堂想高价，做梦！叶贵妃答应帮二老爷了。二伯升了官，贺礼少不了，得提前备着。是啊，二皇子和昌平侯保举回来的时候，侯爷说请了右相和寿王，连文国公都主动帮着保举。文国公这是愧疚想弥补，结果补到马蹄子上了，春春给我添堵。老夫人，户部右侍郎定下了，老爷升官大喜，府里上下赏3个月月钱。可新任侍郎不是二老爷，不是二老爷，那是谁？是宣义侯府二老爷。谁保举的？是晋阳王。怎么会是晋阳王呢？前世他也没帮忙啊。他是不是报复花轿空台？晋阳王要报复，还用不着这么拐弯抹角。姑娘，那人不会是晋阳王世子吧？你觉得有可能吗？好像是不可能。世子妃有何吩咐？别这么叫我，属下改口，爷会不高兴。就不管我高不高兴了呗。帮我向你主子道声谢。沈二小姐不用谢，少气爷2句就行。属下转达。可怜爷天天被扎心。龟墨兄，是你让晋阳王保举我二叔的，我果然没交错朋友，除了我谁有这面子？我爹都没这本事。受人之托，你在我这儿没这么大面子。那我二叔是被天上掉馅饼给砸中了呗？果然还是看我的面子，我就知道我面子大。你对沈二姑娘有没有意思？问这个做什么？我觉得她挺有意思的。我送你去挖矿吗？我错了，是萧吉怂恿我试探的。我走。爷，沈二姑娘让属下代为道谢。你怎么不喊她世子妃了？世子妃不让喊，属下不能不听啊。沈二姑娘就一点没怀疑爷是晋阳王世子吗？沈二姑娘丫鬟怀疑了，然后呢？然后沈二姑娘把丫鬟的怀疑打消了。告诉她绣个荷包当谢礼。爷说让世子妃您绣个荷包当谢礼。二姐姐针线这么好，腰带给谁绣的？给江表哥，他生辰快到了。三妹妹怎么来我这儿了？明日文国公府老夫人过寿，祖母让我娘带我和你去贺寿，我来说一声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一个荷包绣3天没好，原来是给表哥绣腰带。这回又是哪个表哥？这人是什么时候来的？这酸粗话怎么感觉听过？你当着我的面都能走神？绣给你的，我只能拿表哥挡。给我的？不然呢？我觉得绣个荷包太单薄，才改的腰带。非要荷包我给你绣就是。先绣腰带，荷包也要。行吧。你就一点不怀疑我是晋阳王世子？不可能的事。你就这么笃定？嘀咕什么呢？他为什么总问这个？前些天还多谢文国公保举我家老爷，可惜没能帮上忙。前世文国公府3双爷招惹上昌平侯世子，就是比试射箭，设计他进毒坊，输掉半个文国公府，本就愧对文国公府，又怎么能袖手旁观？沈二姑娘是有话与我说。文3少爷应该听说了家母给我托梦的事吧？今日别跟昌平侯世子比剑，他会记仇，帮你去毒坊，输掉半个文国公府。多谢沈二姑娘提醒。文3少爷一箭穿云，穿透昌平侯世子的剑，正中靶心。叮嘱了个继母。沈二姑娘，永宁伯府李大姑娘让转交的。想知道是谁怂恿我推你落水，就来花园西南讲。李大姑娘这是不甘心被沈汉当枪使，要挑唆姐妹相争。左右有陈山护着，去看看。是我。还能更尴尬一点吗？真是好奇害死猫啊！
胆子真是不小，竟然敢明目张胆来找本世子，不怕王大少爷吃了你？我不会让他碰我的。是昌平侯世子，合着李大姑娘看上昌平侯府的权势，是想让我来捉他的，这算盘打的。我会娶你。说什么胡话呢？他前世也不这样啊！我已经定亲了。和谁？你管不着，不信你去问皇上。对方是谁都不知道，你就不怕嫁的是个丑八怪？不管他长什么模样，我都喜欢他。这回答你满意了吗？寿宴已经开始好一会儿了，我的丫鬟和暗卫呢？姑娘，晋阳王世子没欺负你吧？他那个叫陈七的护卫把奴婢打晕了，我脖子疼的都快冒烟了。丫鬟都回来了，陈山应该也回来了吧？世子妃找属下。你主子今天是不是也来了？我要见他。刚才见过。他就这么怕我知道他是谁吗？爷，沈二姑娘很生气，她要见你。二姐姐跑哪儿去了？刚才去找李大姑娘，迷路了，还崴了脚，歇了会儿。李大姑娘也是说崴了脚，丫鬟送她回府了。李大姑娘的事，不论是意外还是有意，她都受到了教训。以后侯爷和老太太那边就别再提了。沈冉英是把纸条的事告诉他了。二婶放心，我不会为这点小事扰祖母和父亲烦心。也让属下转告沈二小姐，10日后华灯会上，她告诉你她是谁。告诉你主子，我再见他最后一回。这些混蛋，前世一个销声匿迹，一个臭着张脸，这一世道都成狗皮膏药了，真是活见鬼。姑娘不是要绣腰带吗？银杏去把东西给陈山吧。二妹妹给祖母请安，怎么来的这么晚？昨晚想事情睡晚了。有什么事儿困扰二姑娘了？只是胡乱想想，没事困扰我。若是没事，怎么会起这么晚？花灯过后就是春闱了，我今日准备再去江家一趟，不知道长姐可要与我一起去？罕儿病倒，瘦的都没法去贺寿，还是等春闱后再去吧。江家2位少爷必定能高中，到时再去道贺。为了阻拦沈安去，都开始夸表哥了，真大可不必。老夫人、二太太，王大少爷和永宁伯府大姑娘的婚期定下了，就在这个月12。王大少爷头顶那顶绿帽子倒是戴得我。婚期定得急，得赶紧商量着去送天庄。你们俩随我来。备车，先去文房四宝铺给2位表哥挑2份厚礼。是小姐。走路没长眼睛吗？这可是前朝周顾大师的话，摔坏了你赔得起吗？这话不是我的话吗？也不对，这幅画原是母亲的陪嫁，前世是我的嫁妆，这世她该在侯府库房才是。帮我看那幅画背面右下角，是不是有块黄豆大的墨迹？确有黄豆大小的墨迹。查这画是谁送去装校的？怎么落到他手里的？送完沈二姑娘去江家，属下就去查这事。表妹怎么来了？新得2支上等狼毫笔，送来给2位表兄，预祝长功折罪。好笔啊！竟然真的有这句！我昨晚梦到母亲了，这是她给你们出的题，要你们一人写1篇烧给她。啊！2位表哥一定要用心写啊！我去给外祖母请安了。怎么先去找你2位表哥了？送完笔才来的。外祖父出题太多，心态轻松更重要。您劝劝外祖父，别再出这么多题了。查出来了，那画是赵王府送去准备献给皇上的。小厮说是永宁伯送给赵王的。永宁伯府，二太太之前为了沈寒去填这窟窿，感情是托我娘的陪嫁去填的。继续盯着，尤其是二太太那边。这是怎么了？父亲可记得母亲陪嫁里的万玉卧雪图是真迹吗？自然是真迹。你问这是什么画？我今日出府，在墨宝阁亲眼见到了那幅，也是真迹。李管事，去库房把那幅万用雪图取来。侯爷，画取来了，把你知道的都告诉父亲。拿1万2银。不必给我，请李管事明日去永宁伯府将东西换回来。拿回来后，我再和父亲说二婶偷拿陪嫁的缘由。你又去找父亲了？找父亲借的钱，不该亲自找父亲还吗？不信你去问父亲收没收。我想开库房，拿母亲留下的几幅画临摹，还请祖母准许。二姑娘才学几天画，就敢碰嫂嫂留下的名画，还是别糟蹋画了。二妹妹昨日找父亲是因为这个吧？父亲没同意，又来找祖母吧？母亲临终前说陪嫁都给我，若我不能平安长大，则送归江家。长姐出嫁，我主动让出1半。现在我想借用一下，都要阻挠。将来我出嫁，那些事都不准备给我了。母亲不喜欢我，我知道。你非得一大清早就敢拿刀子扎我的心吗？这就扎刀子，我还没真动刀子。长姐有二婶疼了10几年，亲如母女，我只剩母亲留下的几幅画。
老夫人，侯爷命小的用1万两从永宁伯府换回来的，都是二太太前些日子送过去的陪偿，里面多是夫人当年的陪嫁。娘，我是有苦衷的，我这么做不是为了王家。祖母，二婶是为了我。那日游湖是我不小心绊倒了李大姑娘，宁伯府要补偿二婶拿母亲留给我的1半陪嫁去赔。对，都是为了憨儿的名声。那日落水时，他身后并没有人啊，当时那么多人，怎么会没人看见？长姐这是怕父亲100年之后爵位归二房，没人撑腰，才撒谎替二婶遮掩。大哥还年轻，妍儿一定能找回来的。你平常向着王家就罢了，竟还敢动大嫂的陪嫁！你送出去的东西拿不回来就双倍赔偿，再给我去佛堂反省。我赔。以后再管不好枕边人，你们二房就搬出平远侯府。大哥放心，若再犯，我亲自休了他。祖母管侯府太劳累了，您把绣房给三婶管吧。就把绣房交给三弟妹管吧。我一定会管好绣房的。之前你说过会告知二婶补偿永宁伯府的真正缘由，难道另有隐情？长姐与李大姑娘合谋，要将我嫁给王大少爷，在大昭寺，昌平侯世子非礼我，也是长姐将我骗去。算计我最狠的不是外人，是自己人。那你二哥他……女儿手里没有证据，但二哥十有八九刚出生就被他们……你先下去。大姑娘匆匆忙忙出府了，她出府是去做什么？姑娘，江老太爷来侯府了，外祖父来侯府了。沈二姑娘，沈大姑娘是去找江家帮二太太求情了。沈寒第一次去江家，竟然是为了找江家给二太太求情，她是怎么诓江家的？沈大姑娘说二太太是为了她才动的陪嫁，她实在是没办法，才求到江家。好在父亲现在有2分相信沈寒不是他女儿了，父亲应该会很生气。侯爷，江老太爷来访。随儿，寒儿头一回到江家，说二太太是为护她才动了陪嫁，你能不能从轻发落？此事您能否当不知情？寒儿第一次来，我怎能不管？岳父，寒儿未必是我女儿，当年妍儿丢失，只怕都不是意外，未必是。侯爷，二姑娘来了。我没打扰外祖父和父亲说话吧？只是路过平远侯府，走，你送外祖父出去。我那大姐姐应该回来了，先去松鹤堂一趟吧。长姐这玉镯与外祖母的那只倒是像，若不是长姐素日不去江家，我都要疑心是外祖母赏的。老夫人，二太太怂恿大姑娘去江家求情，侯爷大怒，罚大姑娘去静慈庵反省半月。是我自己去的江家，后日就是王家表哥大婚，得回去喝喜酒啊！你还敢提王家？为了王家闹得侯府鸡犬不宁，还惊动江家，让你二婶跟你一起去静慈庵，谁求情都没用。姑娘，二太太还敢放话，说去庵里是给夫人祈福，半句不提受罚的事儿。让她去说，反正他们这回连王家那场喜酒都喝不成了。夫人，刚传来的信，新娶的李大姑娘不是完璧之躯。什么？侯府没人去喝喜酒，老夫人知道后直接气晕了过去，是王家派人传的信。我得回去，我得回娘家。姑娘，昨晚王家出事了。出什么事了？只听说王大少爷打了永宁伯府大姑娘一巴掌。王大少爷的德行，李大姑娘想骗过他，太天真。但是好想知道最后怎么收场呢？不过今晚就是花灯会了。二姐姐怎么才来？我还以为你不去逛花灯了呢。让四小姐久等了，那快些出府吧，街上肯定人山人海了。花灯会上人多，多带些人去，别走散了。唉，依旧还是走散了，正好，省得我还要把沈罗支走。那面具遮掩的脸，今晚就能知道了。姑娘也许个愿吧，年年放，从来没灵验过，不放了。这回怎么没放许愿灯？你快放开我！我带你逛花灯。带上，别让人认出来。他俩不应在静慈湾吗？竟偷跑出来逛花灯，善气！果然，跟着沈二姑娘就能找到你。敢踹本世子，我要你死无葬身之地！给我上！先杀了这丫头！今日我不杀你，但你再敢打他的主意，我绝不饶你！爷，你受伤了，得赶紧包扎伤口。去那边船上。过不去啊！你刚刚是装出来的。我才救了你，你能不能对我态度好点？
桂木，你放开我！你装神弄鬼这么久，现在还想拦我？难道你就这么讨厌我吗？少往自己脸上贴金！你先让你的人进来给你包扎伤口。旁人碰疼，我只要你给我包扎。活该，包扎伤口还挑人，死了也不惋惜。行，你别动，我给你包扎，再乱动我真不管你了。好了，这下可以放我走了吧？我不是故意要欺骗你的，你就不能听我解释两句吗？你不用解释了，我不想听。我说娶你是认真的。花灯做后，皇上命我离京办事，走得急，我请祖父去平远侯府提亲，没想到他会弄错。谁知道你说的是真的假的？这是真的。我发现祖父弄错了之后，就想办法娶你，刚好遇刺顺世界冲喜的名头，想换你替嫁，可我没料到你宁愿给我守寡也不嫁我。大昭寺那只下钱是你弄的？是我弄的。那日我花轿前拒嫁，原是他故意控制醒来的时间。可这些事，他前世为何不解释？你现在解释清楚了，那我可以走了吗？你当真就这么讨厌我吗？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我就放你走。你为什么只看一眼我的后背就知道是我？真是气昏了头，竟忘了这茬。我本来就有些怀疑是你，老王爷帮我提亲，晋阳王又帮我拦了二叔升迁，再加上你后背的剑伤，我有这么好忽悠吗？欺骗我的明明是他，为什么我要心虚？说吧，什么时候偷看我洗的澡？你没事吧？谁偷看你洗澡了？晋阳王府都没人知道剑伤在右肩，你是怎么靠剑伤知道我是晋阳王世子的？为什么没认成别人？明明从头到尾就没猜过我是晋阳王世子，也不希望我是。我说了你又不信，还问这么多做什么？你放我走吧，行吗？我要上岸。爷，这放他走。回府。那人怎么会是晋阳王世子呢？大半年前大昭寺，他丢账本进来，银杏吓得摔了茶盏。后来他翻墙拿账本，正撞见我沐浴，他说要提亲，抢了琉璃灯给我。可最后谢老王爷来定的是沈嫣的亲事，前世为什么不把这一切告诉我？告诉我他就是与我有白首之约的人，有这么难吗？没有未来了，只有长痛不如短痛。姑娘，四小姐回来了。二姐姐，我找你好半天，还以为你要先回府呢。你怎么这么早回来？不喜欢花灯会吗？连病了2场，身子乏得很，逛了会儿就回马车歇着了。我也是，腿都走酸了。不过真好玩。对了，二姐姐，你听说没？昌平侯世子被人踹水里去了。岂止听说，幸亏当时戴了面具，不然整个京都都要知道我参与了揍昌平侯世子。听说踹他的就是大昭寺踹他下坡的那个人，最后没抓着人不说，又被踹了第2回。二姐姐就不好奇那人是谁吗？好奇有什么用？昌平侯府都抓不到的人，我们能猜出来？哦，不过那人胆子还真是大。昌平侯府可是当今皇上宠妃叶贵妃的娘家，他就不怕被全城搜捕吗？谢归墨半年前就在查昌平侯府探墨了，一旦做事很难不牵扯到叶贵妃和二皇子。二姐姐，你在听吗？咱们也该回府了，不然祖母该担心了。听说晋阳王府昨晚动静不小，太医半夜进府，到现在还没出来。嘘，小声点，侯爷吩咐过不许乱传。你们是没看见，昌平侯世子上回摔下坡就伤得不轻，这回伤得更重。昌平侯府这回脸都丢到皇城根下了。孙女给祖母请安，坐下吧。老夫人，宫里来人了，叶贵妃娘娘传话，请二姑娘即刻进宫觐见。贵妃找不到戴面具的男子，就摸到我头上了。叶贵妃找你进宫做什么？猜到也不能说啊。祖母，我能不能不进宫？叶贵妃传召，岂是说不去就能不去的？去了之后说话做事一定要谨慎。二嫂他们还在静慈院呢，这堂儿又惹上叶贵妃了，咱们府上是真不消停。爷呢？爷心情不好，昨晚喝了不少，这会儿正醉着呢。爷喝这么多，你怎么不拦着？这话说的，好像拦就能拦得住似的。你到底回来做什么的？昨儿爷脸就黑得跟锅底似的。我问爷要不要你继续护着他，他差点把我扔湖里。爷，叶贵妃传召，沈二姑娘进宫去了。要是娘娘有心刁难，沈二姑娘招架不住。她让你来找我的，不是？滚！你是不是觉得你主奏就非她不可了？臣女给叶贵妃娘娘请安。抬起头来。你们沈家好大的胆子，连本宫的娘家侄儿都敢打。贵妃娘娘在和你说话呢。贵妃娘娘是在与臣女说话吗？臣女不懂。难怪敢打昌平侯世子，沈二姑娘连本宫都没放在眼里。昨晚与你一起逛花灯的戴面具男子到底是谁？臣女昨晚是与丫鬟一同逛花灯，并无男子陪同，还请娘娘口下留情。看来是消息有误，本宫错怪你了。来人，送沈二姑娘出。就这样让我躲过去了，只怕没这么简单。你怎么走路的？撞坏父皇赐我的瓷瓶，你几颗脑袋够看？
承安公主息怒，臣女方才在想贵妃娘娘问的事，一神走神，无意冲撞公主，打碎父皇赐的瓷瓶。你一句无意冲撞就能没事？损毁御赐之物是死罪，臣女这就去向皇上领罪。站住！父皇政务繁忙，岂是你能随意打扰的？那公主的意思，臣女懂了。拔个金簪给你们下，臣女连累公主，既不能去请罪，便以死谢罪吧。念在你并非有意，去殿外贵族3个时辰以尽孝谕。谢娘娘不杀之恩，母妃就这么放过她？不能让她死在长春宫，不代表不能死在别处。皇上驾到！这是怎么回事？父皇，沈二姑娘撞了儿臣一下，把您赐儿臣的瓷瓶摔了，母妃罚她跪1个时辰。罚的是3个时辰。怎么这么不小心？回皇上，陈堂方才想着贵妃娘娘召见的事，没注意才撞了公主。臣妾熬了燕窝羹，正想着去御书房，没想到您就来了。爱妃和清远侯府的女儿做什么？还不是承安心血来潮，想学舞剑，想让她教教承安。承安吃不了那个苦，既是无心的，就免了沈二小姐的责罚吧。臣女谢皇上开恩，母妃罚她1个时辰都算轻了。父皇道，连跪都不让跪了。好了，朕再赐你一个瓷瓶便是。姑娘刚刚真是吓死奴婢了。姑娘出宫没人给我们带路，怎么不用人带路？后宫重地，谢归墨怎么在这儿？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，我迷路了。我就不该进宫。这混蛋喝了多少酒？又不是我让他来的。不对，皇上是他请来的。说话！我没供出你，往后我见了你绕道走，叶贵妃和昌平侯不会猜到是你。你以为我怕他们知道？叶家对他家有救命之恩，谁都能查昌平侯，唯独他不能。我若说了，会连累你和你母妃被人说忘恩负义。你以为你咬住不说，昌平侯就会放过你？自身难保还替别人着想，既然这么善解人意，不如替我想想，我还缺个世子妃。满京都那么多大家闺秀，你看上哪个，上门提亲就是了。那我听你的，明日就去府上提亲。我不行，我娘不许。为何不许？我也不知道。看来我只能当面问问岳母大人。谁是你岳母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还没叫疼，你倒先疼起来了。疼你轻点儿。你身上有伤，少喝酒。老夫人，二姑娘回来了。叶贵妃找你进宫做什么？让祖母担心了。承安公主想学舞剑，想让我教，之后皇上就来了。教好了无功，教不好有过，你答应了没有？皇上没让学，叶贵妃也没再提。老夫人，宫里来人传话，叶贵妃让二太太明日进宫一趟。派人去晋慈庵传话，让二太太明日进宫见叶贵妃。叶贵妃没从我嘴里哭出人，转头就找二太太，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15。世子妃找属下。叶贵妃找我进宫的事，是你告诉你主子的。属下没见过爷对哪个姑娘这么上心。沈二姑娘为啥一再拒婚？我是为她好，今日多谢你了，往后别再来了。爷让我滚，沈二姑娘也让我走。怎么又回来了？沈二姑娘说让属下往后别再去了，她还说不嫁你是为您好。没良心，没爷护着，她早被昌平侯府弄死了，还说为爷好。沈二姑娘知道的事太多，前几日她去江家，给2位表哥出了春文考题，说王母托梦给的。她不嫁，或许真有苦衷。昨日你在宫里冲撞承安公主，还打碎了皇上赐的瓷瓶，这么大的事，你回府也不告诉老夫人。二婶既知道我冲撞公主打碎瓷瓶，想必也知道皇上免了我责罚，这我不甚清楚。祖母，我脚腕在宫里受了伤，又走了许多路，想着皇上都不怪罪，说了徒惹您担心。这事父亲也是知道的。就算皇上免了罚，你也太不小心，连皇上免罚都不清楚，就横加指责。我倒要问问二婶，叶贵妃找你进宫，所为何事？这事我也禀告老夫人了。叶贵妃是让你帮她查那个能让皇上替我转化的男子是谁，对吗？二婶帮叶贵妃陷我于险境，真出了事，没人会来救我。我不管你允了叶贵妃什么，敢伤唐二绝不饶你，还杵着做什么？回晋祠观接着反省。春闱泄题了，主副考官全下狱了。春闱怕是要推迟了。皇上换了右丞当主考，亲卫守着翰林院，明章照常开考。罢了，你去吧。听说了吗？春闱不延期，明日就开考。左相都下狱了，二皇子这回栽了大跟头。左相倒台，叶贵妃和昌平侯府自顾不暇，可明日出门送考，会不会被人盯上？老夫人连夜求的，让姑娘带着保平安。
替我谢祖母。二姑娘留步，二太太特意吩咐备了糕点，让姑娘一并带去给表哥他们垫肚子。二婶倒还惦记着表哥们，真叫人感动。食盒我先不带了，怕颠碎了，替我多谢二婶好意。那奴婢回去跟二太太说一声。姑娘，刚才二太太送来的食盒，您怎么不接着？那食盒里的东西，你敢吃？奴婢不敢。姑娘，钱都走不动了，怕是要走一段了。停车吧，走过去。姑娘，后面那几个人好像是二太太院里的小厮，看见了不管他们，今儿人多，他们做不了什么。表妹，你当真来了？祖母准的，他老人家也惦记着两位表哥今儿春闱。两位表兄，进考场前先把带进去的东西都翻一遍。翻东西？不检查一遍，我在这儿站一天也不安心。明远，你看这个，这不是我的东西。有人往表哥的被褥里塞了东西，一旦被搜出来，江家的倾国都要搭进去。沈棠身边的人，他上次来江家给二太太求情，果然不只是为了求情。食盒也查一下。泻药。去旁边铺子重新买一份吃食，速度要快。表妹，你怎么知道有人会动手脚？我不知道，我只是赌不起。表哥，进了考场，不论发生什么都别分心。表妹放心。姑娘，晋阳王世子来了。给表哥送考。晋阳王世子有事。这是小抄。这人眼睛怎么这么尖？是我从表哥被褥里搜出来的。你给江家表哥出的那道题真的是托梦？不然呢？我让陈山护着你，你让他别再来了。但你要知道，你的事我不想知道也能知道。春闱泄题，主考官全换，考题也换了，但你的那道题确实在左相府搜出来的旧题卷里出现过。他连这个都查到了。托梦能托得这么准？晋阳王世子，我还要回府回禀祖母送考的事，先走一步。你不想说的事，我不逼你。但叶贵妃那边我已经在查了，你和你的两位表哥都不会再有事。二姑娘，这是方才有人从后门塞进来的，指明要给您的。姑娘，信上写的什么？没什么。沈寒让人传的话，说他在静慈庵反省，让我别以为他输了。他还有脸说这话？他越是这样说，越说明他急了。走吧，先去给祖母回话。送考可还顺利？祖母放心，表哥们都已经安稳的考场，只是孙女在贡院外瞧见沈嫣身边那个穿灰衣裳的丫鬟了。她不是在静慈庵反省吗？正是，孙女也觉得奇怪。那丫鬟在人群里站了一会儿，看见我就走了。反省还能指使丫鬟在外头乱逛？二嫂这慈烟倒真是清静呢。王妈妈，去查一下那丫鬟今儿出府是谁准的。姑娘，方才您没瞧见孙妈妈从松鹤堂外头偷偷绕了一圈才回南院，她急着去给二太太报信呢。沈香那封信分明是试探我反应的。那姑娘打算怎么办？什么也不用做，祖母已经让人去查了。今儿奴婢去盯了，二姑娘没接食盒，只带了护身符走的。没用的东西，我费心安排，她就这么轻松躲过去了。还有一事，奴婢回来时瞧见晋阳王府的暗卫在贡院附近，像是盯着二姑娘。晋阳王府的暗卫，你确定看清楚了？奴婢在王家见过那人的背影，错不了。好个沈棠，怪不得叶贵妃让我查那个面具男子。你立刻往宫里递话，就说有线索了。起来说话，这么晚急着求见，是查到了什么？回娘娘的话，臣妇的人瞧见晋阳王府的暗卫在暗中护着沈棠。晋阳王府的暗卫，你确定？错不了。娘娘，那个戴面具的男子十有八九就是晋阳王世子。晋阳王世子，你是说谢规墨为了沈棠2次奏了本宫的娘家侄儿？臣妇不敢妄下定论，但若真只是巧合，晋阳王府的暗卫为何要护着一个与晋阳王府毫无瓜葛的姑娘？谢规墨，他母妃欠着本父亲的救命之恩，他倒好，胳膊肘往外拐。好了，你回去吧。等等，娘娘还有何吩咐？你回去继续盯着沈棠，她出府见谁说什么，本宫都要知道。至于晋阳王世子那边，本宫自有法子应付。臣妇遵命。谢规墨，你母妃都还没还清本宫的恩情，你倒先学会跟本宫对着干。爷，宫里刚传出来的消息，叶贵妃今晚召见了沈二夫人。然后呢，咱们的人在宫里听见风，叶贵妃知道爷在护着沈二姑娘。早晚的事，她查了这么久，查不到才奇怪。叶贵妃那边还有什么动静？暂时没有，但叶贵妃既然知道了，怕是要在王爷王妃那边做文章。叶贵妃拿救命之恩压了母妃多少回，母妃心里有数。倒是沈棠那边，二太太今晚进宫的事，她知道了没有？沈二姑娘应该还不知道。明早让人送个信儿给她，就说二太太进宫了，让她心里有个底。另外，去库房挑几样像样的东西。爷这是要……明日我去见平远侯，
不能再等了。爷让送来的，说二太太今夜进宫了，让姑娘心里有个底。姑娘，二太太夜里进宫是去告状了吧？意料之中的事，她不告状才奇怪。晋阳王世子啊！烦请通传一声，晋阳王世子求见平远侯。晚辈谢归墨，见过平远侯。景阳王世子大驾光临，不知所谓何事？晚辈今日登门，是为向侯爷提亲，求娶府上二姑娘沈棠。世子与我家大姑娘的婚约才退不久，转头就来求娶二小姐。晚辈曾在花灯会上向二姑娘许诺，会登门提亲。即便你说的是真的，当初花轿的事，你又怎么解释？当初二姑娘她不想姐妹反目，晚辈敬她这份信心，所以才更要娶她。就凭一句话，想让本侯把女儿交给你？聘书在此，聘礼随时可送。晚辈不敢说能给她世间最好的一切，但往后她在晋阳王府不会受半点委屈。若有半分欺她负她之妇，侯爷随时可以登门问责，晚辈绝无二话。你方才说向堂儿许诺过，那他可答应你了？他当面拒了。拒了你还来？他拒他的，晚辈求晚辈的。聘书先收着。那个暗中护着堂儿的人，还有叶贵妃查的那个人，也是你吧？是晚辈。晚辈在查贪墨一案，叶贵妃已经知道是我护着二姑娘，不会善罢甘休。晚辈还有一事想请侯爷相助。说。叶贵妃若对侯府施压，请侯爷暂且稳住。晚辈到时会将手里的证据递到御前。手里有昌平侯府的证据？是，只差一个合适的时机递上去。你今日来提亲，还顺带让本侯给你做后盾？是请侯爷下注。若侯爷应下，晚辈护着二姑娘，也便没有后顾之忧了。至于别的事，等你把证据递到御前再说。若你能做到，本侯便信你方才那番话不假。晚辈必不让侯爷失望。姑娘，人好像出来了。你在这里等我。我听说你来找父亲，你跟我父亲说了什么？求亲。侯爷没答应，但也没回复。他说等我办了查昌平侯府的贪墨案才信我，到时候你可不能再拒我了。姑娘，没事，回吧。听说晋阳王世子来了，他来做什么？他来找父亲说提亲，现在人已经走了。提亲？来提你的亲？是，父亲没收亲书，只说他等办完手头的事再来。你心里要有数，叶贵妃那边不好惹。祖母不觉得他退过沈贤的婚，再娶我不合适。你父亲都没撵人，祖母还能说什么？娘娘，晋阳王世子今早去了平远侯府提亲。谢归墨，你是真不把本宫放在眼里啊！传本宫的话，明日让晋阳王妃进宫一趟。听说墨儿这几日往平远侯府跑得勤，本宫倒是好奇，她看上那沈二姑娘什么了？墨儿一向有自己的主意，她喜欢谁，臣妾拦不住。结亲是另一回事，平远侯府刚退了亲，转头又结亲，外头人怎么说？墨儿说她与沈家大姑娘是定错了亲，如今是真正就错，外头人非要说三道四，臣妾也拦不住他们的嘴。只是王妃你要想清楚，她若是执意要娶，今后晋阳王府站哪边，可就不你说了得了。墨儿的亲事，臣妾不替她拿主意，她选谁，臣妾便认谁。表姐，本宫父亲的救命之恩，本宫一直记着。可若墨儿太过了，墨儿的事，本宫回去会问她。表姐说笑了，本宫罚了，你先回吧。叶贵妃让我管管你，别往平远侯府跑太勤，还说他父亲的救命之恩一直记着。他这恩情比传家宝都耐用，每次压不住人了就搬出来。你老实告诉母妃，你到底在查什么？他护着昌平侯府，是因为昌平侯府是他娘家侄儿的依仗，贪墨的证据我已经查了大半。你要动昌平侯府？母妃再忍几日，你心里有数就好。不过母妃提醒你，叶贵妃这个人不会等人把刀架到她脖子上才还手，你动作要快。明白。爷，昌平侯府那边有动静了。他已经急了，那就让他急到宫宴那日。证据分成2份，一份走刑部，一份直接送到东宫。记得宫宴当日晚上再送。爷高明。哟，大姑娘在庵里吃斋念佛，气色倒还不错。听说谢世子去侯府提亲了，那沈棠真是好福气啊！他沈棠凭什么？世子爷百忙之中跑一趟，就为了说这些风凉话，看我笑话？我哪敢笑话你啊？这不，我是来给你撑腰的。3日后皇后宫宴，这东西加在茶水里，无色无味。若是查到我头上呢？啊？怎么查？你只是恰好路过，恰好看见沈棠不舒服罢了，还是说你怕了？我怕，我要他沈棠死无葬身之地。他在庵里反省，还能见外人，奴婢也纳闷呢。按说不该有人能靠近庵堂后门，沈贤太安静了，这不是他的性子。姑娘的意思是先盯着他那边，他见了谁说了什么，想法子摸清楚。奴婢尽力去查。等等，沈棠有没有进宫赴宴的帖子？按理说他在反省，不该有。
但若叶贵妃想让她去，一张帖子的事罢了。看来3日后的皇后宫宴有一场好戏在等着我。二姑娘留步，二太太让奴婢给您带句话。今日宫宴人多眼杂，二姑娘千万当心，别再撞上什么不该撞的人。孙妈妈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奴婢只是传话。大姑娘前些日子在静慈院反省，如今被叶贵妃娘娘特赦赴宴，二太太怕姐妹碰面尴尬。孙妈妈回去告诉二婶，我撞人的本事一般，但躲事儿的本事最近练得还不错。姑娘，奴婢心里总觉得不踏实。沈寒被叶贵妃放出来赴宴，根本不是叶贵妃心善，是想把她当刀使。那姑娘今日一定小心，奴婢寸步不离跟着你。要是真出什么事，你第一时间去找谢归墨，别管我。姑娘，记住我说的话。二妹妹，好久不见。我在净慈庵抄了那么多佛经，可全是为二妹妹祈福的。是吗？那长姐该多抄些。沈二姑娘，请用茶，这是上好的君山红金，放那儿吧，我这会儿不渴。二妹妹何必这么见外？姐姐亲手给你倒的茶，总不会不喝吧？长姐在净慈院抄了那么多佛经，手上沾的墨香还没散呢。这茶我怕串了味儿，你再去给我换一盏热茶，要滚烫的，我胃寒，喝不了温的。姑娘稍后，奴婢这就去。哎呀，二妹妹，是我不小心。这银耳羹碗被人换了。沈大姑娘怎么了？她脸色好吓人。怎么回事？快叫太医，把沈大姑娘扶到偏殿去。是他害我，他在茶里下毒，把沈二姑娘拿下。我当着满殿贵人的面往你茶里下了毒，然后自己一口没喝，还坐在这儿等你发作。你的意思是他自己毒自己？姨母先别急，茶盏是谁的，毒下在哪儿，查了再说。茶盏是好的，毒是后下的。是他让人换的茶，他早就想害我。长姐，我犯得着在满宴贵人面前动手，然后自己坐在旁边等你吐血？劳烦太医验一下，残渣、手印、毒物一样都别漏。墨儿，今晚是宫宴，闹大了对谁都不好。姨娘，闹大的不是我。本宫倒是想问一句，沈大姑娘，你本应在净慈庵反省，是谁准你入宫的？净慈庵反省之期未满，叶贵妃却能让你出现在宫宴上，本宫以为贵妃娘娘应该有话要说。本宫念她年纪小，又有孝心，才特批她出来。孝心？本宫看她今晚倒是挺孝顺的，一上来就给亲妹妹敬毒茶。孩儿，你怎么了？谁害的你？孩儿是被人害的，她不是有心的，她不是故意的。本宫还没定她的罪，沈二太太倒是先把故意和有心都摘干净了。你怎知她是被人害的？回皇后娘娘、贵妃娘娘，茶盏残渣中验出寒毒，与沈大姑娘所中之毒吻合，且杯壁之上确有沈大姑娘手印。沈大姑娘在宫宴上言行失当，拖下去暂押偏殿。沈棠，你别以为你今晚宫宴到此为止，散了吧。今晚宫宴上的事儿我听说了，你来找我不只是为了告诉我沈大姑娘下毒吧？昌平侯府走私军需，勾结边将，贪墨粮饷的证据。账册、来往信件、中间人的口供都在这里。走私军需、勾结边将、贪墨粮饷，他们这是拿大齐的命换银子花。查，给朕一查到底！天亮之前，谁也不许走漏消息。有贵妃娘娘在，谁敢动本侯？圣旨在此，昌平侯府走私军需、贪墨粮账，奉旨抄家，拿下！这个单独收好，一并送入宫中。娘娘，娘娘，出大事了！进来回话。娘娘，昌平侯府被禁军围了，全府上下全被押入天牢了。你再说一遍。禁军奉旨抄家，连府门都贴了封典。叶归墨，你当真够狠！他以为扳倒本宫的娘家，本宫就完了。天亮了，就立刻传靖阳王妃进宫。你这一大早嘴都合不拢，是捡着金元宝了？姑娘，奴婢听说昌平侯府昨夜里被抄家了，满门下了天牢。全府，连只耗子都没跑出来。外陪都在传是晋阳王世子弹劾的，证据都递到御前了。秋桐呢？让他去一趟晋阳王府，替我带句话，就说昌平侯府的事我知道了，让他当心叶贵妃。是，今日请安，怕是有好戏看了。二姐姐，你听说没？姐夫这回可真是立了大功了。四妹妹，八字还没一撇呢。怎么没一撇？大伯都把聘书收了。老夫人，江家送来的帖子，江家两位少爷都春闱高中了。江家后日设宴，请老夫人和二姑娘去。你表哥高中了，
后日你替祖母去一趟江家，把贺礼带上。是。行了，都散了吧。唐二留下。那孩子对你好不好？祖母活到这把岁数，看人比你们准。他上回登门的时候看你的眼神，和当初你父亲看你母亲。祖母，您怎么忽然说这个？行了，你表哥高中的事儿多上心，去吧。这大早上的是给谁送救命单呢？姑娘，晋阳王府那边递信来了，今早叶贵妃被急召入宫，世子爷特意嘱咐让您千万别出府。母妃已出宫。世子爷还说啥了？他就是告诉我一声叶贵妃动了。那姑娘不做点什么？他说了别掺和，我掺和什么？娘娘，近日传晋阳王妃进宫的事已经传出去了。齐王殿下那边传话说，今日他去吏部站了1刻钟。他去吏部站了1刻钟，是告诉那些人他还没倒，可他知道这么站着没用的。那明日再传晋阳王妃进宫。他既然进了宫，就别想干干净净的走出去。是。昌平侯府没了，本宫还有一张牌，只要那张牌还在手里，本宫就没输。姑娘，晋阳王府那边一早就递了消息出来，晋阳王妃已经动身进宫了，比我想的还早。叶贵妃在赌王妃会慌。秋桐，你再去一趟前院。齐王昨天没去吏部，今天他要是也不去，那就是叶贵妃一个人在唱这台戏了。姑娘，二太太看昌平侯府要完，赶紧去松鹤堂给沈音求情呢，哭得那叫一个惨。他们那是自作孽不可活。姑娘，还有一件事，四太太身边的春兰带回来了，一定要护好春兰。姑娘，老夫人好像有点动摇了，毕竟那是她亲孙女啊。银杏，去把春兰之前在庄子上的病况整理一份给我。秋桐，派人守着松鹤堂偏院。二婶以为跪抹2滴眼泪就能翻篇，走，去松鹤堂看看她还能编出什么花来。二婶，你求老夫人去给叶贵妃求情之前，是不是忘了问问春兰？你提春兰做什么？她跟下作的丫头早就化成灰了，你故意找晦气是不是？病死了。那偏院里躺着那个是谁？老夫人，奴婢春兰给老夫人请安。当年你不是说染了肺痨，被送出去养病了？是二太太怕奴婢说出去，才把奴婢关在庄子上，还让人给奴婢下哑药，说赶回府就杀了奴婢全家。这是夫人临终前塞给奴婢的，她说要是她有莫测，让奴婢交给您。贱人，还敢拿东西！母亲，别信他，他是沈棠买通的，那帕子是假的。二婶，当年春兰就在窗外守着，她亲眼看见你往药罐里倒的东西，是你害死了我母亲。你竟然敢害死我儿媳！唐儿的母亲那是侯府的正经主母，你个毒妇！我没有。来人，把二太太给我关进佛堂等候发落，没有我的命令，谁也不许放她出来。爷，长春宫那边叶贵妃要放沈出来，还放话说沈二姑娘仗着您的事无法无天。仗着我的事，她倒是会说话，我巴不得她多仗点。你带一队暗卫去平远侯府守着清源。是。姑娘，您瞧这帖子，叶贵妃说明日要把沈寒放回来，二太太在佛堂里撞墙，说是要见您。她撞得开，我名字倒着写，去把春兰接到我院子里来，好吃好喝供着，谁也不许见。明天就等沈寒回来。姑娘放心。银杏，再去把春兰在庄子上写的遗书找出来，明天一并给老夫人瞧瞧，省得二婶说咱们冤枉。是姑娘。母亲，您看着吧，害您的人一个个都要付出代价了。姑娘，天亮了，大姑娘已经被2个宫里的太监送回来了，现在正往松鹤堂去。侯爷刚回府，直接黑着脸也过去了。父亲回来了正好，走去松鹤堂。既然人都到齐了，春兰，你把昨夜想的当着侯爷的面一字不漏的说出来吧。侯爷，老夫人，当年夫人产的是龙凤胎，二少爷被换成了大姑娘啊！大姑娘是二太太自己的女儿。你胡说！你说什么？这真是龙凤胎？奴婢不敢说谎啊，侯爷。当时二太太把二公子送出去，不知是死是活啊！现在好一个偷梁换柱！父亲，若不是春兰冒死留存证据，这谎言还要骗多久？更何况大哥丢了也是他们的手笔。二弟妹，你害我2位孩儿，逼死我发妻！来人，把这2母女即刻押送庄子全禁，永世不得回京。父亲，我是你的女儿啊！别赶我走，沈棠我做也不会放过你。我那丢了的长孙啊！侯爷，沈二姑娘不好了，晋阳王世子那边传来消息，说是去了西郊，遇刺了，伤得很重，血流不止，太医还在路上。为什么要去？为了我，上一世也是这样的为了我，可最后呢？备车，去晋阳王府。唐儿，外面风声紧，叶贵妃的人说不定还在盯着。正因风声紧，我才更要去。我欠了她太多人情。唐儿，那边如何？爷，侯府那边已经处置完了，可你怎么这么傻？情报您分明知道是假的，是叶贵妃设的圈套啊！他设圈套，我不得不挑，不然出事的就是唐儿了。快回府请太医！
快点，再快点，爷撑不住了！七爷，前面就是王府大门了。来人，开门！世子爷重伤，快请太医。爷，你撑住，马上到府里了。王妃娘娘，世子爷这刀口上淬了毒，幸亏送来及时，否则……太医，你一定要救活龟墨，要用最好的药，王府有的是。娘娘，爷是为了平远侯府才中的这圈套，叶贵妃那边怕是已经知道了。你说什么？为了沈家丫头？沈二姑娘，实在对不住，王妃娘娘半个时辰前刚下了令，不见外客，姑娘还是请回吧，别惹王妃娘娘心烦。通报王妃，平远侯府沈堂求见。姑娘，王妃娘娘正为世子爷的事心烦，您这时候你只需通报，见与不见是王妃的事。姑娘，王妃娘娘万一不见咋办？要是叶贵妃那边也来了，她会见的。沈二姑娘，王妃娘娘有请，请您随我来。见过王妃，惊扰了。你来了，站在那儿干什么？坐下吧。这深更半夜的，难为你跑一趟。王妃言重，世子爷为我涉险，堂儿责无旁贷。龟墨这孩子性子倔，明知是圈套，为了护住你和平远侯府的颜面，还是一头扎进去了。是堂儿连累了王爷，王妃若想责罚，堂儿绝无怨言，只求王妃允我在此守着，待世子爷醒了，堂儿亲自赔罪。责罚你做什么？事情是叶贵妃那边挑起来的，龟墨自己愿意，我拦也拦不住。只是叶贵妃那边若真寻来，你打算如何？王妃安心，天塌下来我平远侯府先顶着。王府缺什么原材，尽管派人去侯府取。有你这句话，我心里好受些。太医，你继续看方子，别耽误了时辰。是。那就辛苦你在旁照应了。怎么了？爷的眼尖在动。王妃，世子爷脉象已稳住，需静养些时日，万不可再动其劳累。傻孩子，这一夜熬得眼睛都红了。本王妃先去小厨房盯着炖点血液。你怎么来了还守了一夜？我不来，谁给你换药？手这么凉，冷吗？不冷，倒是你醒了就省点力气。等我好了，我就再去侯府提亲。世子爷刚醒，王妃说不可太过劳累。我去看看补品炖的如何了。果然是叶贵妃在背后布局，她这是要挑拨龟墨和沈家的关系，顺带给晋阳王府泼脏水。昌平侯府倒了，只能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。殿下打算如何？我这就进宫禀报父皇，等龟墨伤好，还得凡书晋阳王府出面，褫夺他的贵妃封号，移出长春宫，暂押偏殿。等朕查清所有事，再另行发落。奴才遵旨。你们这些奴才就是这么糟践主子的吗？这可是陛下的旨意，再嚎丧，自取你的皮！晋阳王府好手段，今日之辱我记下了。娘娘请吧，喜公公在外头等着了，再耽误，陛下该怪罪了。父皇，母妃纵然有错，也是被人蒙蔽，儿臣求父皇开恩。王爷，您请回吧，您这番非但救不了娘娘，反倒让皇上更……起来，别再为我求情，反倒害了你。谢龟墨，只要我还在一天，就不会让你们好过。你醒了，伤口疼不疼？烧退了没有？没烧了，你这比我府里请的太医还伤心。你今天还没喝药呢，你手别动，省得洒了。那你可要喂得稳些。你这喂药手法得练练，以后我要是再受伤，你这一勺半勺的撒，怕不是药还没喝进去，人先被苦味腌入味了。那你别喝了，我拿去倒点。倒什么倒？你亲手端的毒药我都喝了。你这张嘴，但凡有一分力气，都用来气人。我还不能讨几句嘴上的债。王妃，别出声，里头正热闹着呢。沈儿姑娘在照顾世子爷呢。照顾？拌嘴还差不多。走吧，餐汤晚点再送。她这性子，也就她能拿住。我回侯府了，明天再来看你。等等，你的簪子落在我这儿了。哦，那还我。明天吧，明天你来了，我还你。明明可以直接还我，非要说明天。那你看好了，别弄丢了。不丢。姑娘，世子爷把簪子留下了，他说明天还。洗手，奴婢瞧着世子爷怕是故意的，哪有人捡了东西不立刻还的？分明是想多见姑娘一面。爷，您之前让查的宁王世子萧恒，他后腰确实有块铜钱大小的胎记，位置与侯爷描述一致。看清楚了，属下亲眼所见，宁王府温泉汤池，萧皇更衣室后腰右下方铜钱大小的胎记。
爷要去哪儿？您的伤还没好全，再扯着伤口。去平远侯府。现在窗户都不敲了，你伤还没好，跑过来做什么？当然是有急事，萧恒后要有胎记。我大哥是宁王世子，你去告诉侯爷，让他去问宁老王爷。你确定？万一认错了，父亲又要失望一次。我确定，就算认错了，还有我跟你斗着。父亲，宁王世子萧桓后腰有胎记，铜钱大小，右下方和您当年说的胎记一模一样。谢归墨的人亲眼看到的。父亲，大哥还活着，萧桓就是大哥。你确定？女儿确定。我明日就去宁王府。母亲，大哥要找到了。谢归墨什么时候给我还回来的？侯爷，这衣领您整理了3遍了，要不老奴搭把手？不用，我自己来。昨日我让你备的礼都装好了，回侯爷都装好了。老王爷爱喝的君山银针，还有一副前朝古砚，都搁在马车上了。20年了，你还会认我吗？平远侯今日登门，可是有什么要事？老王爷，萧桓是不是您20年前在花灯会捡到的？你怎么知道的？萧桓后腰右下方是否有一块胎记铜钱大小？平原侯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老王爷，20年前我儿子走丢，他身上就有这个胎记，我们找了他整整20年啊。那孩子是我在花灯会捡到的，当时看那孩子一个人孤零零地站在那儿，不哭不闹，我派人查挨家挨户问，连着好几个月都查不到任何人家的孩子走失。后来我就把环儿留下了。环儿他无意间听老仆提起身世，追着我问了3日，我瞒不过，便告诉他了。其实16岁那年我就知道，我不是宁王府亲生的，但我没去找过你们。每年花灯会，我都去那条街，走到灯架旁边站一会儿。我想过很多次，你们是把我丢了，还是找不着了。你看，这是你周岁时你娘给你缝的，你当年就爱攥着这个小玩偶睡觉。我们养了他20年啊，他是我的心头肉。祖母，老王妃，我沈随今日来不是来抢人的，我沈随只求认回他，逢年过节能来平原侯府给他母亲上炷香，不求他离开宁王府。我欠他的不是一句我找你很久了能还的，我把环儿当亲孙子养，他是我宁王府的世子，这个谁也不能改。谢谢老王爷成全。父亲，您方才说母亲走的时候手里攥着这只虎头玩偶，那她有没有留过什么话给我的？他说跟言儿说娘不是不要的，娘去找他了。这是我身上唯一一件从沈家带来的东西。大哥，我是唐儿，我找了你这么久，我以为你真的不在了。每年花灯会我都去灯架那儿看，你为什么不来找我？我每年花灯会也去，不过没等到人来找我。今年花灯会我陪你去。你是沈家二姑娘，多谢王妃把大哥养大。你认了生父，还是得回宁王府吃饭。好了，都是好事儿，哭什么？饭好了，都留下吃饭。今日家里人多，怕是要多添2副碗筷了。母亲，大哥找到了。二姑娘怎么来了？里头烟糟得很，您金贵身子，别二太太还认人吗？哎呀，疯了，早就疯了，翻来覆去就那几句。死了，早死了，都死了，找不着了。谁死了？您把谁送出去了？二公子送走了，扔了，死了。姑娘，他说的话能信吗？他一会儿说扔了，一会儿说送走了，一会儿说又死了的，你觉得可信吗？陈山，帮我查一件事，当年给我母亲接生的丫鬟还活着的全部找回来，尤其是当年在二太太身边伺候过的人。年头有些久了，未必能找全。能找到几个是几个，越快越好。找到了，找着了几个，有一个当年在二太太身边当差的粗使丫鬟，二太太把她卖到城外庄子上，她一开始什么都不敢说，后来她像是想开了，坐在地上哭了1刻钟，然后把这张纸给了属下。是他自己说的陆家药铺。他说当年二太太命他把二少爷抱出去，他不敢扔，又不敢留在府里，就抱着孩子走了2条街，放在了一家药铺门口。他看见有人开门把孩子抱进去了，才走的。那家药铺叫陆家药铺。
姑娘，您脸色怎么这么白？出什么事了？当年二太太命人把二哥抱出府，那个丫鬟没敢扔，把他放在了一家药铺门口。那家药铺叫陆家药铺。陆家药铺就是城西那家，你知道那家药铺？奴婢路过城西的时候见过那家铺子。也行，替我查陆家药铺在哪里，开了多久，掌柜是谁，家里有什么人。奴婢这就去办。二哥，你真的还活着吗？姑娘，江家又送来帖子了。江家2位少爷春位高中的事儿，老夫人说让您亲自去送贺礼，马车已经备好了。柔家郡主怎么会在江家？听送帖子的说是来找江宁姑娘说话的，正好赶上江家设宴。走吧，别让外祖母等久了。沈堂姐姐，你可算来了。郡主近日气色倒好，看来那药方子对你管用。可不是，你那方子神了，我母妃说要亲自谢你，我说不用，沈堂姐姐不是外人。柔家姐姐，你下次再来江家，怕不是来找我的吧？江宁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来江家当然是找你的。是，来找我的。那你脸红什么？柔家姐姐，我方才听我娘说，端王府和宁王府好像在议亲，说你跟宁王世子的事儿，是不是真的呀？你听谁说的？八字还没一撇呢。我娘说端王府那边都收到宁老王妃的帖子了，还说这回是宁老王妃亲自过问的。柔家姐姐，你该不会还不知道吧？我母妃是提过一句，说宁老王妃有意，但还没定下来。谁？萧恒和柔家郡主？不行，晚上得去找一趟大哥。怎么这个时辰来了？大哥，你要娶柔家郡主？你消息倒灵通。宁老王妃刚递话给端王府，还没定下来。你老实告诉我，祖母让你娶柔家，是不是还有别的意思？祖母舍不得我走，她当时没说什么，但我看得出来，我认祖归宗也可以入赘宁王府，名义上是娶柔家继承爵位，实际是给两边都一个交代。所以你娶柔家是祖母的意思，也是我的意思。那父亲知道吗？还没说，今日才刚认的亲，明日就跟他说这些，怕他以为我舍不得宁王府的职位才认他。那你打算什么时候跟父亲说？明日我去侯府当面跟他说清楚。若父亲发了火，你在旁边还能帮我拦一句。我拦不住，这事儿你自己说，我不替你开口，但我可以在场，保证不跑。大哥，柔家是个好姑娘，不拿架子，待人真心。你要真娶了她，对人家好一点。多大的人了，还偷摸藏零嘴儿？上次吃了半罐牙疼，半夜扒着我房门哭的是谁？你明日不必来侯府了。有些话今夜不说清楚，我睡不着。父亲请坐。刚温的，您胃不好，少喝凉的。你祖母今日在江家，听人说你要娶柔家郡主，她问我你是不是打算入赘宁王府？父亲，宁老王妃对我有养育之恩，我若一走了之，良心不安。我明白，你认了我，可你欠宁王府的恩没还清。你想娶柔家，是想给宁王府留个后吗？这玩偶你留着，我不拦你。入赘也好，娶谁也罢，你要做什么决定，我这个做父亲的不会再让你为难一次。谢谢父亲这么替养育我长大的宁王府考虑。我认你回来，不是要你从宁王府走，是想让你知道，你做什么决定，身后都还有个家。咱们还没一起吃过团圆饭呢。那以后我常回侯府蹭饭。你上次说让厨房做桂花糕，我还没尝过。只要你不怕祖母拉着你念叨半个时辰，厨房的桂花糕天天有。娘，你会不会怪我？姑娘，您怎么起这么早？奴婢还以为您睡着呢。对了，姑娘，陆家药铺确实还在，开了快20年。掌柜姓陆，60来岁，膝下无子。他家的养子是17年前在门口捡的。17年前？奴婢还打听到，陆大夫给那孩子取名叫陆怀安。街坊说那孩子从小聪明，跟着陆大夫学了医，如今药铺的事儿大半都是他在打理。姑娘，马车还没备好，早饭也没吃呢，回来再吃。不快点确定，我是一口饭都吃不下了。就是这儿吧，姑娘，奴婢可是打听了好久呢。掌柜的在吗？姑娘是来抓药的还是寻人？我这儿刚倒了薄荷汁，味道冲，姑娘站远些。你今年多大？17。姑娘问这个做什么？没事，我抓一副安神药，入夜总睡不踏实。陆大夫，你父亲身子可好？家父身子硬朗，多谢姑娘挂心。他今日去城外采药了，傍晚才回。姑娘，您和二少爷是龙凤胎，若二少爷还活着，今年正好17，而且和您就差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了。先别声张，先去查清楚他的身份，越细越好，能查多少查多少。姑娘，您从城西回来就一直站着，都半个时辰了。银杏，你第一眼看到他的时候，觉得像吗？像。奴婢当时也吓了一跳，那眉眼、鼻梁和侯爷年轻时简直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等陈山的消息查实了，再告诉父亲。万一认错了，不能让父亲空欢喜一场。你又翻窗，
府里的大门是摆设啊。还有，你伤口裂了。没事，死不了，我自己来。你闭嘴，再乱动就让臣妾把你绑回去。你这叫不碍事？我来找你是有正事。昌平侯世子被人从天牢里保出来了。叶贵妃倒了，西王禁足，但他父亲那一脉的旧部还在朝中，保个人出来不难。他那种人不会认衰的。还有陆家药铺的事，陈山查实了，陆怀安确实是被捡到的，还是你出生的那一天捡到的。二哥一落地就被抱走了，他真是我二哥。你打算什么时候去认他？等明日，我想让父亲也去。去的时候我陪你。你先把自己养好吧，伤没好全就到处乱跑，回头我还没认到二哥，先得给你收拾。沈棠，不管那个人是不是你二哥，我都会陪你去。姑娘，外头有人递了封信来，没有署名，是用匕首钉在府门上的。写的什么？陆家药铺的账本我借走了，想要回来，让沈二小姐亲自来取。一定是昌平侯世子干的。他出狱后第一件事就是查我在查什么。他知道陆家药铺的事了，我得让父亲知道。你坐在这儿把伤养好再走，别再裂开了。姑娘，您跑慢点，小心摔着。怎么了？跑这么急，脸白成这样，又没好好吃饭。父亲，我有件事要告诉您。说吧，从你进门这架势来看，不是小事。若是那二房余孽又嚼舌根，二哥还活着。你再说一遍。他叫陆怀安，城西陆家药铺的养子，今年17是我出生那天被送出去的。你母亲临去前抓着我的手，说她生的是龙凤胎，我当时只当她是烧糊涂了，念叨胡话。二房的人一口咬定是双胞胎女儿，我竟也就信了，我竟信了那么多年。父亲，母亲若在天有灵，不会怪您，她只会盼着咱们把二哥找回来。那孩子这些年可曾吃过苦？陆大夫把他养得很好，他学了医，药铺大半都是他在打理。你怎么会突然找到他？是春兰，我本就疑心当年事有蹊跷，想着暗中调查一番，没想到二哥竟真的活着。我明日亲自去城西看他。父亲先别急，二哥还不知道自己的身世，我今早去只说是来抓药的，没敢贸然相认，我怕吓着他。而且还有一件事，今日有人把一封信钉在府门上，信里说陆家药铺的账本被他拿走了，要我去取。谁干的？我猜是昌平侯世子，他被人从天牢保出来了，查到我在查药铺的事。父亲，他知道二哥的存在了。他敢动你二哥一根手指，我让他活着出不了京城。父亲，我想去见昌平侯世子。不行，太危险了，你去了岂不是羊入虎口？他手里有二哥药铺的账本，若他拿去做文章，说二哥来路不明，药铺经营有山，陆大夫一把年纪经不起折腾。你要怎么做是你的本事，但你不能把自己送进去。唐儿，你不能再有事。父亲放心吧，我不会自己去。侯爷，二姑娘出大事了，城西陆家药铺走水了。二哥，陆大夫，您在哪儿？陆大夫，您伤着哪儿了？是谁干的？姑娘不必惊慌，爹只是呛着了，应该没大碍。只是这铺子是有人往窗台上浇了桐油，从后窗点的火。街坊说看见一个穿灰衣的人影翻墙跑了。对不起，陆大夫的药铺是因为我的缘故才被烧的。姑娘，你究竟是谁？17年前您在府门口捡到的那个孩子不是弃婴，他是我同胞的二哥。你说我是你二哥？是，母亲临终前说生的是龙凤胎，没人信。二婶换了孩子，把你送了出来。这17年，父亲和我一直在找你。查清楚了，是昌平侯世子的人干的。托人递话说你若不亲自来见他，下一把火烧的就不是药铺了。火是冲你来的。是，账本在他手里，他威胁我要我去见他，我认你的事，他查到了。账本里只有寻常药材往来，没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。你若真要去见他，我跟你一起去。不行，他冲的是我。他冲的是沈二姑娘的二哥，我不去，这口气你就咽不下去。他也算赢了一半，让他去。我的人已经盯住昌平侯世子的落脚处了，他敢动手，我让他今晚彻底回不去。你再不好好养伤，我就让陈琦把你锁在晋阳王府不出门。那你得先打赢陈七再说。少贫嘴。既然如此，明日你来找我，我跟你去见那个人。药铺烧了，人还在，咱们家的事儿没道理让你一个人担着。好。别哭了，明日去见他之前，先告诉我。你来的真早，天刚亮我就听见喜鹊在枝头叫，想着是不是有贵客，原来是你。你的手得换药，我带了新药来，还有桂花膏，陆大夫也尝尝。陆大夫还在睡吗？半夜醒了2次，坐在床头发呆。我去给他倒水，他喝了一口，摆了摆手让我回去睡。这都是我的错，是我连累了你。既是冲着我这沈二公子的名头来的，那就是我家的事。你昨日说我娘已经过世了。他走的时候一直在说一件事，
他说他生的是龙凤胎，可是没人信他。大夫说他糊涂了，婆子说他是产后伤了身子，胡言乱语。只有我知道他说的是真的。你不是没人要的孩子，你有父亲，有祖母，有大哥，还有我。那母亲给我取过名字吗？叫沈行。那药铺盖好之后，你常来。后院那棵桂花开的时候，烟塘桂花最香。二哥，你这算认了？母亲说了17年都没人信她，我若再不认，她托梦来找我怎么办？你哭什么？我还没哭呢，你倒先替我哭上了。奴婢替姑娘高兴，也替夫人高兴。姑娘找了这么久，总算把人找着了。那你等回去路上买糖葫芦，你一串我一串，再哭可没你的份了。奴婢不哭了，那奴婢能吃2串吗？你先吃完一串再说。昌平侯世子那边递了话，今夜子时，城西废窑，只准他一个人去。姑娘，陈山说昌平侯世子让人传话，今夜子时城西废窑见，还说只准您一个人去。那走吧。你要去？他说的只准一个人。他偷的是我药铺的账本，我去要回来，天经地义。再说你刚认了我这个二哥，我总不能让你一个小姑娘家独自去，传出去我沈行的脸往哪搁？不，二哥，我一个人去，放心吧，我答应你，一定完好无损的回来。二哥，等秋天到了，教我烟塘桂花吧。烟塘桂花不难，你一定要回来，我教你。